姐姐，姐姐，快醒醒，快醒醒啊！他这是在哪儿啊？他不是已经死了吗？他还活着？脑中许多陌生的记忆涌来。胖丫头叫做四月初，是南木村顾家的大女儿。看着眼前这陌生的男子，眸中透着单纯与天真，正好奇地看着他。你叫什么？我叫莫一之。你家住哪里啊？黄泥堡。你每天都来这山上挖野菜吗？一之每天都会来的。莫一之不就是隔壁村黄泥堡莫家的小儿子？莫一之是老四，几兄弟中他长得最好看，但遗憾的是莫一之是大家口中的小傻子。看起来也不傻呀，就是单纯了些。我起不来了，你拉我一把。姐姐，你好沉啊。沉说明我是最重要的人，懂吗？真的吗？当然了，难道姐姐会骗你？拉我起来。莫一之再次伸出了手，四月初好不容易爬了起来，抓着莫一之的手，四月初眼中掠过一丝惊讶。他怎么中了这么深的毒？而且中毒时间久远，毒素干扰了他的脑神经，虽然一直有压制，但并不能消除他的症状。回家去吧，天就要黑了。见四月初背篓空空的，莫一之从自己的背篓里拿了几把野菜放在他的背篓里，然后一溜烟跑下山了。没想到这家伙居然还有暖男属性呢。四月初背着背篓走回家，这浑身的肥膘让他走得有些吃力，他得要减肥。傻子，今天挖了多少？四月初冷冷地瞥了一眼顾兰英。傻子，你居然不理我！哎呀，英子，怎么了？娘，傻子推我，你看呢，我膝盖都差点撞碎了。个死丫头，居然敢推你妹妹！都是一个妈生的，你这心都要偏到太平洋去了。从小到大你就只会打我，顾兰英好吃懒做，这还是你的心头宝。我是你捡来的吗？你这个挨千刀的，老娘10月怀胎，辛辛苦苦将你生下来，养你这么大，就是让你忤逆爹娘的吗？早知道当初我就应该一把将你掐死，也省得白白浪费10几年粮食。四月初见陈秋花拿着棍子冲过来，好汉不吃眼前亏，在这个家他不受宠。挨千刀的，今晚上你一个菜团子都别想吃。四月初蹙起了眉头，他得想办法离开才是。突然四月初想到了莫一之，那个天真纯粹的人儿，他有办法离开这个家了，忽悠莫一之娶她。就在这时候，四月初觉得中指隐隐有些痛，抬起手一看，只见中指不知道什么时候被划伤。四月初再次抬起手来，只见手上多了一枚戒指，这不是母亲去世之前给他留下的那枚吗？就在四月初疑惑之际，手上的戒指发出耀眼的绿光，四月初还没反应过来，就置身在一条清澈的小溪边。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随身空间？只是这空间有点小啊。四月初四处看了看，风景倒是真不错，可就是没吃的。他走到小溪边，四月初捧起一盆水喝了起来，丝丝甘甜沁入心脾。喝了几盆水，四月初觉得浑身舒畅了不少，似乎没那么饿了。这个地方倒是不错，可他怎么觉得和他想象中有很大的差距呢？小说里的空间不都是要什么有什么，想什么出什么吗？四月初想了想，一定是他打开的方式不对。空间呢空间，赐我一只烤鸡，再配一壶热饮啊！空间啊空间，赐我一只烤鸡，再配一壶热饮，配一壶热饮，配一壶热饮，一只烤鸡，一只烤鸡。几秒后，四月初满怀期待地睁开眼，桌子上什么都没有。翌日天刚泛起鱼肚白，四月初就醒了。四月初轻手轻脚地跑去灶台边，自己捏了几个菜团子，吃完后背着背篓就出门了。莫一之每天都要从这里上山去，他今天就来个守株待兔。想到自己费尽心思要拐骗一个心智不全的小帅哥来做老公，四月初不禁笑了起来。姐姐怎么在这里睡觉？一之，我叫四月初，你可以叫我四月。那叫你月月好吗？好。你怎么把衣服给脱了？哦，你睡着了，怕你受凉的。男女授受不亲，
我娘说过，你把衣服盖在我身上，村里人知道了会将我进猪笼淹死的。我会保护你的。我们没有任何关系，男女有别，你唬不住我的。我娘说，娶了媳妇儿就可以睡在一起。那我娶你。啥？4月初觉得这是莫一之他娘在帮他呀。我家很穷，你娘不会同意的。我娘最疼我了，一直告诉她会同意的。那要是你娘不同意怎么办呢？那我就不吃饭，不睡觉。我家在南木村，我叫4月初，是顾远山的女儿，你可记住了？南木村4月初，南木村4月初，记住了。好，那我在家里等你。好，快回家去吧。月月，你等我。4月呀，快来见过你王家婶子。4月初听话的走了过去，乖巧的叫了一声婶子。嘿，真是个懂事的闺女。那既然闺女都回来了，那咱们就走吧。走？去哪里？你跟着王家婶子去就对了。以后啊，你就是镇上黄老爷家的小儿媳妇了。什么？镇上黄老爷家？就是那个半身不遂折磨死了6任老婆的黄老爷的小儿子。黄家条件多好啊，你去了吃喝不愁。收拾收拾，咱们走吧。你家相公啊，在家等着你呢。我不嫁。死丫头，你说什么？你不嫁，你的婚事老娘说了算，由不得你。对呀，婚姻大事儿向来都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闺女啊，你可不能由着自己的性子来啊。再说了，人家黄家多好的家境啊。就是这么好的一门亲事，你居然说不嫁。既然黄家这么好，那你就让顾兰英嫁过去啊。傻子，娘是为了你好，你这样的能有人要你已经很不错了啊。再说了，你过去吃喝不愁，在这个荒年里能活下去有什么不好的？既然黄家那么好，你为什么不嫁？我又不是嫁不出去。再说了，我还没到嫁人的年纪呢。是啊，4月啊，你妹妹说的对，你也知道自己和其他人是不一样的。你看看咱村里谁愿意娶你啊？再说了，你看咱们家已经没吃的了，你去黄家就是黄家少奶奶，吃喝不愁。听娘的话啊，乖乖的去黄家。他已经收了黄家10两银子的聘礼，到手的银子他又怎么会再退回去？4月初在心里想着对策，死了好几任媳妇儿的残废，她嫁过去不是跳进火坑吗？他还要等莫一之来提亲呢。想到这儿，4月初转身就跑了出去。那个死丫头，跑什么跑？给我过来！月月，他们为什么追你啊？我娘要我嫁给黄老爷家的小儿子做媳妇。别怕啊。对，月月别怕，有我和娘在。把我闺女交出来，这是我家的事儿，我劝你别多管闲事儿。想必这就是顾家婶子吧？可真巧啊，没想到在这里遇见了。你谁啊？把我闺女还回来。顾家婶子，我是黄泥宝墨家的，我看闺女也不愿意嫁，要不你就别勉强了。我闺女能嫁给黄家，那是我烧高香了。如今多少人饿死啊！黄家那么好的家庭，她嫁过去有享不尽的福。黄英家小儿子半身不遂不说，上个月才死了第6任媳妇儿，你这是想将闺女往火坑里推呢？嘿，我说莫家婶子，你这可是站着说话不腰疼呢，都活不下去了，去黄家他起码不会饿肚子。人黄家是镇上的大户人家，莫家婶子你这样说话，你就不怕得罪了黄老爷？哼，那顾家婶子就不怕得罪我莫家了？顾家婶子，这闺女的事儿还是多考虑考虑为好。我今天来呢，也是为我家这小子来提亲的，想要求娶你们家的大闺女。啥？今天是个什么吉祥日子？黄老爷要娶他闺女，莫家也说要求娶他闺女。他闺女啥时候成个宝了？他莫家婶子呀，你说你早点说明来意，不就没那么多事儿了吗？这大老远来的，走，先去家里坐坐。顾婶子，我们可是说好了的，你也收了我的银子，你怎能反悔啊？不管有什么事儿，还是回家再说吧，在这大路上也不好看，不是？是啊，他王家婶子，你看我家这闺女也不听话，咱进屋去说吧啊！哎，莫家婶子呀，随便坐啊，随便坐，我去给你倒水。
陈秋花拿出一小包金银花，一人泡了一碗金银花水。来，大家喝口水。顾家婶子，这茶我就不吃了。你看，闺女也回来了，再不走的话，我们到镇里啊，天就该黑了。王婶子，吃碗茶也耽搁不了多久，这天色还早着呢。王家婶子，你是替黄家来娶四月丫头？我聘礼都给了，这顾家大丫头如今可是黄老爷家的人了。那你们可签下婚书了？没，还没有呢。既然没有签下婚书，那自然就做不得数的。谁说不作数啊？我可是给了聘礼的。那既然收了聘礼，那人就是黄老爷家的。若是这丫头不跟他走，他到手的白面那可就飞了，绝对不行。这很简单呢，收了聘礼，自然也可以退掉聘礼，没多大点事儿。顾家婶子，我这给的聘礼可是10两银子，你难道愿意将这10两银子推走吗？黄老爷也是个善良的，必然会厚待丫头，你可别听人挑唆，做了傻事儿啊。4月初看了看陈秋花，又看了看叶文竹，他娘肯定是舍不得这10两银子的，怎么办呢？墨家能不能拿出10两银子？陈秋花，咱们先前可是说好了的，你聘礼也收了，4月初也回来了，现在我就要带他走。婚书黄老爷会写好的，这些不用你来操心。他王婶子，你先坐啊，一切都好商量不是吗？不必再坐下去了，我现在就要带4月初走。墨家婶子，你看这事儿。叶文竹看了看王婶子，又看了看陈秋花，将手边的袋子往桌子上一放，然后笑着开口：顾婶子，作为娘亲，自然都是希望自己的娃儿过得好。我们墨家不说大富大贵，但闺女过去啊，我也绝对不会亏待了她。墨家上上下下都会待她好的。叶文竹解开袋子，只见里面装着几10个鸡蛋、2袋白面、2壶梅子酒，还有1块熏肉。陈秋花看见袋子里的东西，眼睛瞬间就亮了起来，忍不住咽了咽口水。都是好东西啊，竟然还有肉！她已经太久没有吃到肉了。墨家婶子，虽然你这些东西都还算不错，但是比起黄老爷的10两银子，那可就比不上了吧？对呀，这些东西和10两银子比起来，还是有差距的。顾婶子，既然我是为我儿诚心上门提亲，自然不会仅此。陈秋花看着那个钱袋子，迫不及待地伸手就打开，居然有20两！天了，他墨家婶子呀，既然你这般诚心，我怎能不应允呢？你们家四子也是个俊俏的，我闺女嫁去你家呀，这我放心。这傻丫头，她值20两吗？顾家婶子，这可是我先来的，你不能这样啊！哎呀，王婶子，这姻缘呐，讲究的是般配，哪有什么先来后到的说法呀？啊，哎呀，王婶子，你看人家墨家婶子这是多大的诚意呀！这么多东西，外加20两银子来提亲，你若是能再加10两，那我们还可以再谈。啊呸！你以为你闺女是个什么金疙瘩？还30两银子？你以为你是个什么东西？知道今天这单是成不了了，王婶子拂袖而去。顾家婶子，这门亲事啊，就这么定下了。你现在就把人领走吧。顾家婶子，墨家婶子，不瞒你说，我家已经揭不开锅了。4月呢，现在已经是你墨家的人了，你当然得现在就领走了，你得负责他的生活。领走吧。叶文竹转头看了看4月初，心里多了些许怜悯。本来不说3媒6聘，他也是打算要正式迎娶4月过门的。4月，你怎么说？4月初一刻都不想在顾家待，有他这个娘亲在，指不定还会做出什么事儿呢。我听我娘的。4月呀，如今你是墨家的媳妇儿了，万事你都要遵从你婆婆的话，明白了吗？娘，我知道了。4月初温顺的应着。他娘心急，怕墨家反悔，他也怕自己没能走出这个房子。闺女，委屈你了，你有什么东西需要收拾的吗？4月初本想说他没什么收拾的，但是想着刚到墨家，自己还是要稍微带上一些旧物的，于是回到自己小偏房里，收拾了2件旧衣裳，挎着小包袱走了出来。给你爹娘磕个头，我们就走吧。4月初点点头，看了一眼他爹，又看了一眼他娘，屈膝跪了下去，磕了3个响头。3人走了1个多时辰，回到了黄泥堡。刚到墨家门口，只见墨家3个哥哥和2个嫂嫂刚好从外面回来。娘，四弟，
你们回来了。几人打量着四月初，神色各异。叶文竹点点头，侧头看着四月初：“这是四月，你们四弟媳妇儿。四月啊，这是你大哥望尘，二哥望凡，三哥望秋。旁边的是你大嫂刘翠娘，还有二嫂王素梅。望秋尚未婚配。大哥、二哥、三哥好，大嫂、二嫂好。”墨家几人看着四月初，半晌都没说出一句话来。这就是四弟开口求来的媳妇儿。最终还是大哥莫望尘开口说了几句，这尴尬的氛围才得以缓解。走了这么久的路，四月应该饿了，老大媳妇儿去做饭吧。哎，娘，我这就去。刘翠娘嫁入墨家多年，为人憨厚老实，对叶文竹最为恭敬，为墨家生了2个孩子，老大莫长宇7岁，老二莫长风4岁。娘，我去帮大嫂。去吧。你们爹呢？怎么不见人啊？爹说去镇上一趟，可能要晚一点回来。叶文竹点了点头，牵着四月初走进他屋里。月月啊，累了吧？先休息会儿。婶子，我不累，我去帮大嫂和二嫂。你这孩子还叫我婶子呢？娘，哎，好孩子。叶文竹起身打开柜子，拿出几匹布递给四月初。四月啊，你刚过来，娘也没什么准备，这几匹布你收着，给自己做几身衣裳。谢谢娘。她是从心底里感谢叶文竹。她忽悠过来的便宜婆婆还真是个好人。四月，这5两银子你收着，算是娘给你的见面礼。你就这样来了我们墨家，委屈你了。一枝呢是个好孩子，你也是个好孩子，以后啊好好过日子，娘不会亏待你的。谢谢娘，我会的。这些银子你自个儿收好，别让你2个嫂子瞧见了。四月初明白，这妯娌之间有些事还是不要知道为好。一枝啊，你媳妇儿也累了，带她回房间休息会儿。莫一枝笑着回应，伸手牵着四月初。媳妇儿，我们回房休息。媳妇儿，我们睡觉。这一切进展得太快了。媳妇儿，他是第一次听别人这样叫他，心里有些奇异的感觉。媳妇儿，你为什么不上床睡觉啊？天色还早，还不到睡觉的时间。娘说你走累了，要休息的。莫一枝说着，拉着四月初就要给他脱鞋袜。我自己来。四月初脱去鞋袜，合衣靠在床头，心里有些紧张。媳妇儿乖。四月初不知道该说什么，侧头看了一眼莫一枝，觉得自己的脸有些发烫。四月初微微闭上双眼，在心里想了好久，该面对的总是要面对的。好半晌之后，四月初深吸了一口气，这才睁开双眼。四月初正准备开口，侧头一看，莫一枝已经睡着了。他居然睡着了，所以他说的睡觉，真的就是单纯的睡觉。厨房里，刘翠娘和王素梅正有条不紊地准备着晚餐。大嫂，你说娘怎么会给四弟娶这么个媳妇儿啊？这是四弟自己开口求来的，娘高兴还来不及呢。可是没什么可是，你只需要记住，只要是四弟开口的，娘就会高兴，其他的什么都不重要。我可是瞧见了，娘去的时候带了好几10个鸡蛋，还有白面，那些都是好东西，娘竟然拿去给了老四娶了个这样的回来，这真是老糊涂了。当初她嫁进墨家，也不过是才得了1袋白面而已。老二家的慎言呐，娘这样做自然有娘的道理，我们这些做媳妇儿的只要遵从就行了。王素梅在心里冷哼了一声，有些鄙视地看了刘翠娘一眼。看着王素梅一脸不满的样子，刘翠娘也没再理会她。娘，我去喊四弟和弟妹下来，让他们再睡会儿。可心腹刚进门就睡这么久，你爹不还没回来，你就忍不住了？没有，媳妇儿哪敢呢？叶文竹没再说话。王素梅畏惧地看了一眼叶文竹，急忙借口去帮老二劈柴逃了出去。刚到门口，王素梅就看见从外面回来的公公莫云深。爹，您回来了。莫云深点点头，一脸的笑意。爹，遇见啥喜事了？这么高兴？莫云深放下肩膀上的布袋子，拿出2只野鸡丢在了院子里。爹，这是野鸡，您在哪里打到的？回来的路上捡到的。其他人听到莫云深的话，纷纷也跑了过来。爹，您居然捡到了野鸡，运气也太好了。你们把鸡收拾一下，晚上给老四加餐啊。好的，爹。他爹，你回来了。是啊，今天运气好，路上还捡到了2只野鸡。你在院子里说的话我都听到了。老四呢？老四和心腹在楼上休息呢。心腹？
叶文竹将娶四月初的事儿一一告诉了莫云深。真的是老四亲口求来的？自然是没有假。他娘啊，老四终于开口了。是了，老四终于开口了。怪不得呀，怪不得我这路上能捡到2只野鸡呀！哎呀，莫一之和四月初一觉睡到天都擦黑了，格外的安稳香甜。四月初蓦地醒来，看着外面天都黑了，心头就是一惊。媳妇儿，你睡醒了？我们快起床吧，天都黑了，娘会不会生气啊？娘不会生气的，娘最好了。那是你的娘，自然对你最好了。也是月月的娘啊。是，也是我娘。可这娘也是有区别的好吗？自古婆媳关系就是一大难题，她可不想刚嫁进来第1天就得罪了婆婆。媳妇儿，走吧。四月呀，这么快就醒了？娘，我还想睡。一之啊，四月刚到我们家，还没吃饭呢，等吃了饭你们再去睡。娘，我一没注意就睡过头了。四月，这里就是你的家，你和一之啊，想睡多久就睡多久。啥？嫁进莫家第1天，她婆婆就给她说想睡多久就睡多久？她怎么觉得一切好的太不真实了？来，我们去吃饭，你爹也回来了，你还没见过呢。对，媳妇儿，我带你去见爹。爹，一只啊，哎呦，快过来。媳妇儿，这是我爹。儿媳4月初给爹请安。好，以后就是自家人，不必讲究，都坐下来吃饭吧。就是，不要太讲究了，赶紧吃饭吧。叶文竹夹起一个鸡腿放在4月初碗里，又将另一个鸡腿放在了莫一之的碗里。娘，就2个鸡腿，你都给老四家了，是不是？今天爹运气好，回来还能捡到2只野鸡，大家吃鸡肉。是啊，爹运气真好。鸡腿给常宇和常风吃，弟妹啊，他们俩吃肉就好了，这鸡腿你吃。四月，你快吃吧，你侄子们吃肉就好了啊。谢谢爹娘，谢谢哥哥嫂子。媳妇儿，这个也给你吃。我已经有了，你吃。不，媳妇儿吃。四月呀，一直这是心疼媳妇儿呢，叫你吃你就吃。这全家人的目光都在4月初身上。4月初一时之间有些不好意思，这要不要这么宠啊？老四家的可真是好福气啊，这一来就成了全家最受宠的人。老四会疼人了，难道你不高兴吗？王素梅一哆嗦，她婆婆在家里的地位那是说1不2的。娘，我这是替老四高兴啊，老四会疼人了，老四长大了，那我当然高兴了。4月初在心底闷笑了一声，她算是看出来了，她这个二嫂啊，那就是个纸老虎。吃完饭，4月初起身收拾碗筷，被刘翠娘一把按了下去。老四家的，你是心腹，今天就不要操心这些了，快去休息吧。你大嫂说的对，你和一直上楼去玩吧。对，媳妇儿，我带你上去玩。莫一直说着，牵着4月初就往楼上走。叶文竹和莫云深也回到自个儿房间。他爹，你说这是不是代表一只算是度过了命定的结束了？当年空明道长说一只命运多舛，只有遇到他亲口求来的福运之人，才能助他度过早逝之命啊。不知道4月这丫头到底是不是空明道长说的福运贵人？若不是，一只可要怎么办才好啊？空明大师是得道高僧，他的话自然不会有假。这么多年一直从未开口，如今4月求了回来，嘿嘿，想必就是他了。可4月若真是那福贵之人，那顾家的日子怎会过得这般呢？这就不好说了呀。都说顾家有个痴傻闺女，可我看着4月这也不像是痴傻之人呢。的确，或许传言有误吧。多思无益，既然是一直开口求来的，暂且先看看，就算4月不是那福贵之人，也当给一直做个伴了。倒也是，看一只挺喜欢那丫头的，只是有一点我没太看明白，顾家那么穷，听闻4月又是家里做事做得最多的，怎会胖成那样子啊？的确呀，如今家家户户都没有余粮，4月却依旧胖嘟嘟的也或许这就是他的福运呢。但愿如此吧，这些年为了一只的病，已经寻访多少名医了，可好了，你也别多想，过几日我去一趟禹城，不行就去锦州，再想想办法，
一定会有办法治好一只的。会的，一定会的。娘啊，你且放宽心啊。不知道这日子要什么时候才能好一点，再这样下去，怕是……也不知道这几年怎么了，总是天灾人祸。再这样下去啊，恐怕大家都要熬不住了，身上能吃的、能挖的，几乎都空了。可不是吗？前2日甚至有人闯进了金钱山的禁区，结果一个都没能回来。外面的人呢，都听到了虎豹之声，恐怕这过不了几日，就要有人上门借粮了。咱家那点儿啊，怕也是顶不住什么。前些日子，只要手里有银两，粮价虽然是贵点，但好歹能买到。可我今天在镇上看到啊，有钱也已经买不到了呀。什么？买不到粮了？没错。按理说这不应该呀。也不知道是出了什么问题呀。只盼灾情能早点过去吧。谁说不是啊？只有你一个人住楼上吗？我娘说楼上别人不能上来的。这是多金贵的孩子啊，这也太受宠了吧。他没中毒之前是个什么样的人呢？是不是特别能干，所以在家里地位这么高？他很好奇。4月初沉浸在自己的思绪里，丝毫没有注意到手上的戒指发出淡淡的绿光。半天没听到动静，4月初侧头一看，只见莫一之靠在床柱子上已经睡着了，湿哒哒的衣服粘在身上。4月初只想洗个澡，想到这儿，他闪身进了空间，走到小溪边，挑了一处较深的水域当做泳池，兀自洗了起来。真爽啊！虽然这空间没啥鸟用，就当个秘密基地吧，至少在这啥都不方便的古代，洗个澡还行。想到莫一之也浑身的汗，不知道能不能把他弄进这个空间洗洗。想到这儿，4月初还真想试试，这空间到底能不能将人放进来。看来这空间也不是完全没用嘛。4月初避开关键部位，给莫一之擦拭了一番，才带着他重新躺回床上。翌日，莫家人都早早的就起来了。老4啊，今天你就别上山了，陪4月在家。叶文竹和莫家众人都背着背篓，拿着工具准备上山去。娘，这哪行啊？你刚嫁过来，先休息一天，上山的事儿明天再说。娘，我知道了。待莫家人都走了，莫一之也牵着4月初出门。月月，我们去玩什么啊？我们也上山去吧，多挖点野菜回来。可娘说……没事，我们去多挖点野菜回来，娘会高兴的。好。2人背着背篓，手牵手一起出门。哎呦，一之，这就是你家新媳妇儿吧？啊！全村昨晚都听说了，莫家老4娶了媳妇儿。村长伯伯，这就是我媳妇儿。4月初拜见村长伯伯。村长微微一愣，看着4月初行礼的模样，和人们口中的傻子似乎有些不符啊。不是说顾家大闺女是个傻子吗？是，我也听着这样说的，看起来不傻呀，好像是不太傻哈，好像没比莫家老4傻呀。你可闭嘴吧，是莫家老4你也敢说？莫家老4那只是心智不全而已呀。好，你们小两口啊，是准备上山挖野菜？是呢，村长伯伯。好，那我就不打扰你们了啊。好，村长伯伯再见。月月，给你糖吃。你哪来的糖啊？娘给我买的呀，还有半罐呢。4月初尝着嘴里甜蜜蜜的糖，看着莫一之天真的眸子，笑了起来。2人手牵手朝着山上走去。一之，怎么走进深山老林里来了？媳妇，这里好多野菜啊。4月初看着四周的参天大树，还有让人觉得格外阴冷的空气，莫不成他们走进了禁区金钱山？金钱山可是原始森林，里面野兽众多，能不能走出去都是个问题。就在4月初观察环境之际，莫一之已经蹲在地上捡蘑菇了。看着地上成片的蘑菇，还有树干上成片的木耳，4月初大喜，趁着莫一之采蘑菇之际，将这些东西都收进了空间。媳妇，刚刚这里还有好多蘑菇的，去哪里了？都在背篓里呢。哇，媳妇你好快啊！他有空间在手，这点蘑菇还装不下吗？这应该是在金钱山外围的原始森林。4月初牵着莫一之小心翼翼地往旁边走去。哇塞，果然是没人来的地方，这里好东西真多，还有好多珍稀的药材呢。
四月初边走边将这些东西都收进空间里。哇，哎，这里好多猴腿儿！这叫猴腿儿？啊，媳妇儿，这个好吃，我们都摘回去。嗯，好。四月初边动手和莫一之采摘，边放了一些进空间。这么多，要真让他俩背回去，还不得累死了去？就在这时，四月初手一顺，只见前方不远处长着一大片羊肚菌，那可是军中之王啊，世界公认的珍稀食药兼用菌，提神补脑还抗癌。一只，别摘猴腿了，前面有羊肚菌，我们去摘那个。好，反正媳妇说啥就是啥。莫一之放弃猴腿，跟着四月初朝前面走过去。一只，你小心些。媳妇儿，我没事的。四月初小心翼翼地采摘着羊肚菌，他俩的背篓已经装得满满当当的了，剩余的自然是装进空间里。就在两人卖力采摘羊肚菌的时候，林中忽然传来一阵轰隆声，伴随着虎豹呼啸声。完了，他们的运气真的这么好？啊，媳妇儿别怕，我保护你。听这声音，怕是遇上了虎群争斗。四月初心里有些犹豫，空间是他生存之本，真的要让莫一之知道吗？他现在的确对他很好，可毕竟他们接触不多，以后他好了又会是怎样的一个人呢？他不知道。可眼下情况危急，容不得他想那么多了。要是不进空间，今天他俩就要命丧于此。四月初四处看了看，急忙拉着莫一之到了一个角落，意念一动，四月初带着莫一之闪身到了空间里的山上。都是山，或许他不会发现什么异常。两人刚闪身进空间，几只老虎追着一群豹子从面前呼啸而过。莫一之所有的注意力都在老虎和豹子身上，根本就没发现自己在什么地方。过了许久，虎群跑远了，四月初这才带着莫一之闪身从空间里出来。媳妇儿，太吓人了，好多老虎。不怕不怕啊，都走了。还好老虎在追豹子，没看见我们。对呀对呀，还好没看见我们，不然就惨了。啊，没事就好，没事就好。一只，山上太危险了，我们快下山去吧。好，我们快走。趁莫一之不注意，四月初把身后的猴腿和羊肚菌还有药材都收进了空间里。一只，你还记得来时的路吗？媳妇儿，你跟着我啊，我带你走出去。莫一之牵着四月初走了很久，都还在森林里。四月初怀疑他也迷路了。一只，歇会儿吧，我走不动了。那歇会儿，一会儿我背你走。他背他，他这1米5几的身高，体重少说也得有140-150斤。四月初自己脑补了一下莫一之背他的场面，他还想多活一辈子呢，不想俩人一起滚下山。四月初从空间里弄了些水出来喝，又递给莫一之一些。喝完水，只觉得浑身精力充沛。四月初琢磨着，他这空间的水好像和普通的水有点不一样啊，莫不成是有什么特殊的功效？来，我背你。啊，不用不用，我自己走就行。媳妇儿走不动了，我背。莫一之不由分说的就将四月初背了起来。四月初在莫一之背上一颤，神呐，他可不想摔死啊！一之，你快放我下来啊，会摔跤的。媳妇儿不会摔着你的。四月初惊叫起来，双手紧紧地搂着莫一之的脖子，他宁愿自己走啊。莫一之背着四月初一路走了很久，终于不再是深山老林了。他们走出来了。一之，你放我下来，我自己走。莫一之这才将四月初放下，气喘吁吁地在一棵大树底下坐了下来。看着他大汗淋漓的样子，四月初急忙从空间里拿了些水递给他。媳妇儿真好。这话说的他有那么丁点心虚啊。怎么这么傻？说了我自己能走的。不傻。对，不傻。我们家一只啊最聪明了，得赶紧补救啊。万一这傻老公被他再骂傻了怎么办？娘也说我最聪明了。一只最聪明了。莫一之定定地看着四月初，脸上带着丝丝疑惑。怎么了，一只？你不应该叫我相公吗？啥？谁告诉你的？别人都这样叫的呀。谁这样叫了？村里的人不都是喊他爹他娘吗？你应该叫我相公。你嫌弃一只吗？我怎么会嫌弃一只？可你都不叫我相公。乖，一只这么可爱，我怎么会嫌弃呢？可你都不叫我相公。
四月初有些叫不出口，这人突然就让人喊老公，他真叫不出来啊。就在这时，旁边传来窸窸窣窣的声音。四月初抬眸看去，只见一头硕大的野猪从草丛中跳出来，直直的朝着四月初和莫一之冲过来。一只，快跑！四月初拉着莫一之就闪开，野猪没刹住车，只听砰的一声撞在了树上，瞬间头破血流。四月初啧舌的看着那头自己撞死的野猪，我的天，这头猪少说也得有300多斤吧，居然自己撞死了，送上门的肉。莫一之以为四月初吓着了，在他脑门哈了3口气，嘴里念念有词：不怕不怕，没事了没事了啊。一之啊，这头野猪被撞死了，咱们把它拖回去吧。好。两人一人抓一边，吃力的往家的方向去。莫家人回来没看见莫一之和四月初，还以为小两口去玩去了，四下找都没找到，这才从村长口中得知小两口都上山去了。叶文竹一听，心就咯噔一下，天已经黑这么久了，这小两口都还没回来，莫不是在山上遇到了什么事儿？他娘啊，你别急呀，我带老大、老二、老三现在就去上山找。是啊，一只他娘，你别着急，我们帮你上山去找找啊。几人身边聚集的人越来越多，片刻功夫就都知道莫家老四还没回来的事儿。这莫老四莫不是误入禁区了？闻言，叶文竹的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儿。各位兄弟叔伯，还劳请大家帮忙找找我们家老四啊，云深感激不尽呐。哎，莫老弟别客气，我们都是一个村的兄弟，老四两口子不见了，我们理当要帮忙找的呀。是啊是啊，理当要帮忙找的。叶文竹担心莫一之也要跟着去。他娘，你别担心，我们一定安全将一只给带回来啊！他爹啊，你一定要找到一只，安全的带回来，不然我可怎么活呀？老四是他家的命根子呀，要是老四出了什么事儿，他该如何是好啊？你放心，在家等着我们，老四没事儿。莫老四，四月，你们在哪儿啊？莫老四。媳妇儿，有人在喊我。四月初也侧耳倾听着，好像真的是有人在喊他们。哎，我们在这里，我们在这里。爹，你听，好像是老四和四月的声音，是他们，没错，好像在乡沟方向。对，就是乡沟方向，快告诉其他人，老四在乡沟。听到声音，几人连忙朝乡沟跑去。哎呀，老四，你和四月没事吧？四弟，你怎么样了？爹，大哥，我们没事呢。没事，你们怎么这么晚了还没回去啊？天黑，光线不好，莫云深没有看见莫一之身后的野猪。爹，我们捡到了一头野猪，这野猪太沉了，我和媳妇儿搬不动。啥？野猪？捡到了一头野猪？有这等好事啊？野猪在哪儿呢？爹，你看，好大的一头野猪啊！哎呦喂，这还真的是野猪啊！这野猪怎么也有300斤以上吧？野猪哪儿来的？我和媳妇儿捡到的。捡到的？村长嘴巴张得可以塞下一个鸡蛋了。对啊。四月，你告诉爹，这头野猪是怎么回事？爹，我和一只坐在树下休息，这头猪突然就冲出来了，我和一只急忙躲开，野猪就自己撞死在树上了。众人不禁有些啧舌，坐在树下休息都能见到这么肥一头野猪，这什么运气啊！莫云深看着四月初，眸中闪动着激动的光。昨天他也是莫名其妙就捡到了2只野鸡，今天这小两口又捡到一头野猪。自从4月嫁进来，这2天家里的运气实在是太好了，想来应该没错了。4月就是空明道长说的那个福运贵人。哎呀，怪不得你们这么晚了都没回家，这么大一头野猪，2个孩子怎么搬得动啊？是啊是啊，四弟2口子运气算爆棚啊！刘老哥，大家今天晚上辛苦了，把野猪抬回家，请大家吃肉。刘道全眼睛一亮，原本只是羡慕莫家运气好，没想到他居然要请大家吃肉。哎，走走走，把野猪抬回去。有肉吃喽，肉肉肉肉肉肉，吃肉吃肉，嘿！哎，云深真是大方啊！莫老四得一头野猪，他竟然请我们大家吃肉。嘿嘿嘿，哎，就是，莫老弟就是大方。哎呀，托莫老弟的福啊，我们终于可以尝到肉味了。嘿嘿嘿。
感谢各位，这么晚了还上山帮我找老四，回家我们就大口吃肉，大口喝酒。好。叶文竹焦急得不得了，在房里不停地来回踱步。难道他做错了吗？难道4月并不是一枝的福运贵人？否则怎会在4月嫁进来的第2天，一枝就出事了？娘，你别太忧虑，四弟一定会没事的。娘，老四刚娶媳妇儿就出事了，这老四家的莫不是克夫啊？弟妹，老四一定没事的，你别胡说。我咋就是胡说了？老四以前没娶媳妇儿的时候一直都好好的，如今刚娶了媳妇儿就……王素梅的话还没说完，叶文竹冷冷的眼神如同一把飞刀，瞬间就射了过去。娘，你喝点水，爹带着那么多人去找了，老四一定没事的。放桌子上吧。眼见莫云深带着一干人都上山好久了，现在半点音信都没有，不能在家干等着，我要去找老四。奶，我也陪你去找四叔。对，奶，我和二弟陪你一块去找四叔。长雨长风真是奶的乖孙儿，奶一个人去就好，你们还太小了，现在天黑，上山路不好走，你们呐和你娘就在家里等着。娘，要不再等等，说不定爹他们很快就回来了。不行，我等不了了，你照顾好长雨和长风。老二家的，你和我一起上山去找老四。天这么黑了。天这么黑怎么了？老四可还在山上没回来呢。你这做嫂子的就放心得下，就一点都不担心。他担心个啥？又不是他男人在山上没回来，傻老四没回来关他什么事儿？是老四自己不听话非要上山的。你回娘家去吧，我莫家不需要你这种没心肝的媳妇儿。娘，你这是在说什么呢？老四没回来，家里谁不担心呢？这么晚了你一个人上山怎么成啊？我当然得要陪着你上山去找老四。叶文竹瞪了一眼王素梅，她这儿媳妇儿真是一言难尽呢，不仅眼皮子浅，还是个不会来事儿的。娘，那咱们就快走吧，也不知道老四怎么样了。赶紧走吧。娘，你小心些啊。两人刚往山上走，就听到山上一大群人欢声笑语的。娘，你听，是老四他们回来了。叶文竹大松了一口气，提着的一颗心也放了下来。回去吧。娘，我怎么听着他们好像是遇到什么喜事儿了，笑得这么欢乐呢？老四找回来了，那自然就是天大的喜事儿。是，老四能平安回来就是天大的喜事儿，我这就去给老四准备吃的啊。王素梅说完，急忙朝厨房跑去。她可不想被她婆婆盯着，只希望她此刻多做点事儿，让她婆婆忘记之前的不愉快，否则她婆婆一声令下，真的可能会将她赶回娘家。娘，快烧开水，我们家要杀猪了。杀什么猪？我们家哪来的猪杀？是老四两口子捡到的，快烧水吧，他们很快就到了。屋里人一听老四捡到了猪，都急忙跑了出来。老四，你说老四捡到一头猪？啊，一头野猪，一头很肥的大肥猪。老三呢？你不是说笑呢吧？哎呀，大嫂，是真的，他们抬着猪就要到家了，赶紧烧水。我爹说了，今天晚上请大家吃肉。老大家的，老二家的，你们赶紧去把开水烧上。娘，我这就去啊。奶，四叔真的捡到一头猪吗？应该是吧，等着一会儿就知道了。好。莫家嫂子，快出来接猪呀，真的是一头大肥猪。奶，你快看啊，真的是一头大肥猪呢。一只4月，看见你俩平安，娘就放心了。娘，我们捡到了大野猪，扛不动。这咋就捡到一头大野猪的呢？对呀，四叔，你是咋捡到一头大野猪的？你快跟我们说说。我和媳妇儿在树底下休息，大野猪跳出来撞到树上就死了。啥玩意儿？大野猪自己就撞死了？四叔，你莫不是以为那野猪和你一样傻吧？不是，四叔，我的意思是，那野猪怎么会自己撞死在树上呢？就是自己撞死在树上，我们拖回来的。叶文竹被王素梅气的，她觉得自己总有一天得被这个儿媳妇气死。娘，那什么，水快开了，我去看看火啊。娘，那头猪没吓着我们没事的。你们没事就好，快先进屋去洗洗吧。好。莫一枝牵着4月初走进屋去。他娘啊，赶紧准备一下，把猪杀了，今天晚上啊，请大家吃肉。
好，大家伙都辛苦了，老大、老二、老三，你们将各位嫂子还有侄子喊过来一起吃饭。好。众人没想到，不仅他们上山的有肉吃，他们的媳妇儿、孩子也有肉吃，眼睛瞬间亮了起来。哎，莫家嫂子，你太客气了。哎呀，莫家嫂子，以后有什么事儿随时喊一声。哎，就是，别和我们客气啊，有什么事儿随时喊一声，我们都得来。感谢兄弟们啊，大家辛苦了，都歇歇啊。嗨，歇什么呀？这么点路子啊，有什么好歇的？就是等水开了呀，大家一起把猪处理了。啊，对，大家动手，很快就好了。没错，人多好做事儿，这头猪啊，处理起来也容易。爹娘，烧的2大锅水都开了。好，众人一起动手，七手八脚的开始收拾起这头野猪来。那些之前没上山去帮忙的人，肠子都悔青了。早知道有这样的好事儿，他们怎么可能不去呢？你看看，别人都去吃肉了，你呢，就只有在这里看的份儿。闹什么闹啊？不就是捡了一头猪啊？谁知道是什么猪啊？说不定是得了猪瘟死的。人家这可是在树上撞死的，什么猪瘟？要不是得了猪瘟，又怎么会把自己撞到树上？得了猪瘟的肉，谁喜欢吃啊？真的得了猪瘟呐？你蠢呐！要不是得了猪瘟，那么大一头猪，能被2个傻子捡到了？好像也是。娘，我和一只采了好多蘑菇。你俩在哪儿采到这些的？我们就是在山上遇到的，是一只发现的。哪座山呢？我和一只走了好远，我也不记得是哪座山了。4月呀，以后可不能走这么远，太危险了。今后你和老四就在家，哪儿也不要去，知道了吗？哦，知道了，娘。娘，你看这下面，这个蘑菇我从来没见过呢。4月初将羊肚菌从地下翻出来，递到叶文竹跟前儿。这应该是羊肚菌啊！你别声张，你在这儿等着。叶文竹说完，就急忙走出去，将莫云深喊了进来。他爹，你看这是不是羊肚菌？这真的是羊肚菌？哪儿来的？这俩孩子走了好远，都不知道去哪里了。你别问了，这是羊肚菌无疑吧？无疑，这就是羊肚菌啊！爹娘，这叫羊肚菌呢，有毒吗？一只的背篓里满满都是。4月，你告诉娘，你们今天是往哪儿走的？这附近的山头哪里没被人挖个遍呢？怎么会有羊肚菌这样的好东西呢？我们上山后，好像我也不记得是往哪儿走的了，是一只带着我找到的。一只，你还记得你们是往哪儿走的吗？娘，我们走了好远好远，我都不记得了。我们是在香沟里找到他们的。香沟？莫文竹分析，这俩孩子到底去了哪里？可香沟通往的地方也太多了，这俩孩子说不出来。一只啊，不可以带着4月去那么远的地方，以后绝对不可以再去，明白了吗？娘，我知道了。好，乖，你和4月歇息会儿，一会儿吃肉。好。叶文竹想了想，羊肚菌就不要拿出去了，以免引起不必要的麻烦。于是他拿出一盆蘑菇，又拿出一盆木耳，端了出去。看见叶文竹盆里新鲜的蘑菇和木耳，院里的人都走了过来。哎呀，莫家婶子，你们今天采了这么多木耳和蘑菇吗？2个孩子在山上迷路了，也不知道是在哪儿采的。莫老四这运气真好啊！是啊，现在上山谁还能采到这些呀？就是，能采到灰菜就不错了。莫老四真是个有福的孩子呀！对，有福气，运气好，不然怎么会捡到这么大一头猪啊？今晚蘑菇炖肉给大家吃。蘑菇炖肉，只听名字，众人就掉口水了。一只啊，上楼吧，我去给你清理一下。我是月月的相公。是，一只是月月的相公。你以后要叫我相公。一只很好听啊，别闹好不好？不好。一只，相公，先上楼好不好？莫一只有些气鼓鼓的跟着4月初一起走上楼。媳妇儿，我是你相公。4月初只觉得无奈，他咋就和相公杠上了呢？相公，媳妇儿，相公，一媳妇儿。四目相对，看着莫一之的俊颜，还有他满眼欢喜的神情，4月初不知不觉踮起脚尖，轻轻吻上了莫一之的唇。相公，这是亲亲，只有和月月才能这样哦。亲亲，只和月月亲亲。媳妇儿真好。他这傻老公啊，他做啥特觉得好。
来，你坐床上，我看看你手上的伤。莫一之伸出手，四月初给他卷起袖子，只见手上大大小小的伤口。天黑路不好走，一路上跌跌撞撞，一路上莫一之都护着他。我给你清洗一下，可能会有点疼，你忍着点好不好？莫一之点点头，听话地坐着。四月初空间里刚好有这些简单的药，转身拿出酒精，给莫一之手上的伤口消毒。莫一之疼得微微皱起了眉头，但是想到他媳妇说的话，愣是一声不吭。给莫一之清洗完，又给他上了药，处理好这些伤口。一之，不要让爹娘知道你受伤的事儿，懂吗？是相公。是相公。那相公，你记住我说的话了吗？别让爹娘知道了，不然呢，他们会担心的。媳妇儿，我记住了。可能还有一会儿才吃饭呢，你先睡一会儿，等会儿我叫你。媳妇儿也睡。好。四月初陪着莫一之靠在床头，莫一之很快就睡过去了。见莫一之睡着了，四月初闪身进了空间。他怎么觉得他的空间似乎又大了些呢？只见他收进空间的羊肚菌、木耳还有其他蘑菇都种植在地里。这个发现让四月初大为欣喜，外面的东西可以直接移植到空间，那么空间的东西是不是也能够直接移植到外面地里呢？想到这儿，四月初决定有机会了要实地试验一下。四月初往前继续走去，只见前面一大片土豆种在地里，一眼望不到尽头。这土豆，在这个灾荒年间有这么多土豆，够多少人活下去了？四月初拔起一株土豆，只见土豆个头还不算很大，看来还得过阵子才能收获。原本以为他这空间没鸟用，现在看来这空间呀神奇着呢。每扩大一次就会新增很多东西。第一次他进来的时候还是一个小小的空间，第二次扩大后就有了简单的医疗品，这次再扩大又有了这一望无际的土豆田。那下一次会是什么呢？四月初在脑中思考了许久，以后的路该怎么走，心里已然有了成算。四月，一只，下楼吃饭了。四月初吓了一跳，急忙坐了起来。她婆婆咋就站在床边了？这要是……哎呀，那多尴尬呀！哎，你俩睡得太熟了，我在门口叫了好多声都没反应。哎，娘，我睡得太沉了。你俩今天太累了，喊一只起来吧。一只，起来吃饭了。莫一只睁开懵懂的双眼，看着四月初，瞬间就又委屈了起来。是相公。四月初尴尬的不知道该如何开口，婆婆就站在床边，这傻老公。四月呀，你们收拾好下楼来吃饭，娘先下去了啊。好的，娘。相公，起来下楼吃饭去吧。好。四月初为莫一之整理着衣裳，又为她重新梳好头发。媳妇儿，你瘦了。啥？她瘦了？真的假的？她怎么没发现呢？真的吗？真的。瘦一点好呀。不好。瘦一点就能穿好多漂亮的衣服，那多好呀。不要瘦。四月初无语了。莫一之牵着四月初走下楼，莫家院子里已经坐满了人。嘿，老四睡醒了，来，快，坐伯伯这儿来。哎，老四醒了，老四小两口今儿可是大功臣呢，今天晚上要多吃几块肉啊。哎，对，多亏了老四两口子呀，不然我们哪能吃得上肉啊？哎，老四，快过来坐。哎呀，老四养两口啊都有四，嘿嘿，是不是缘分呢？哎，好像真是哎，一个是老四，一个是四月，哎，的确是缘分呢。老四，快过来！不要，我要陪媳妇儿。哎呦，老四，你可是真疼媳妇儿啊！哎呀，就是老四这时时时刻刻都不愿和媳妇儿分开啊！一只，那你在屋里陪四月吃吧。啊，爹，我知道了。四月初窘得一直低着头，可能总有一天他能练就一张厚脸皮，而这张厚脸皮就多亏了他这傻老公。上菜喽！嘿嘿。莫家三兄弟端着一盆盆菜出来，每张桌子上放一盆。哎呦，我操，这么一大盆呐，从来没吃过这么一大坨肉啊！哎呦，蘑菇炖肉，吃啊，真香！哎，莫老弟啊，真是让你破费了，这么一大盆的肉啊！是啊，莫老弟，以后有事随时叫老哥我啊，老哥绝不含糊。对，我们以后啊
随叫随到。嘿嘿，各位老哥，敞开了吃，今天晚上一定要吃个痛快，喝个痛快啊！大碗喝酒，大口吃肉，兄弟们，开吃！有了莫云深这话，众人也不客气，拿起筷子就吃了起来。哎呦啊，这肉实在是太香了，香，好吃。各位婶子，天色晚了，没什么好菜，大家尽情吃，可别客气啊。哎呦，云深家的，你这就谦虚了，这么多肉，哪一样不是好菜呀？哎，就是，有这么多肉，我们哪一家都没吃过呀。那大家别客气，快吃吧。莫一之要陪着四月初吃饭，所以两人没有上桌，成了饭和菜两人在叶文竹的房里吃着。四月，一之，菜够吗？娘，够了，很多了。好，四月呀，你要多吃点啊。娘，你也多吃点。四月呀，有件事儿，娘想和你商量商量。啊，娘，怎么了？今天你和一之一直没回来，爹娘十分担心，村里的叔伯们也很热心的去找你们。你和一之捡的这头猪，我想着是不是能够给那些叔伯们一人分一点。四月呀，你觉得呢？娘，你做主就好了。好，娘知道了。你娘家那边，明天你和一之也给他们送点回去吧。谢谢娘，我知道了。好，那你俩吃吧，娘出去招呼了。这一晚，所有人都吃得十分尽兴，个个肚子都圆鼓鼓的。叶文竹将莫家三兄弟给每一户切1斤肉，让他们带回去。什么？娘，他们已经吃到那么多肉了，你竟然还要带1斤肉回去，这是又吃又包啊！娘说的话你就听着就是了，吵什么呀？这年头肉多珍贵啊，我们自己家也这么多人，娘怎么还要给别人？老二啊，赶紧去切肉吧。娘，我这就去。王素梅看着莫忘凡的背影，心里气得要死。她到底是嫁了个什么人家啊？怎么就这么蠢呢？很快，几人就将肉一块块的切好了。老大，你再切1块10斤，2个5斤下来。好嘞，娘。老大家的，明天你带5斤肉回去送给你娘家。老二家的，你也带5斤回去给你娘。谢谢娘。娘，这10斤的肉是要送给谁的？那也是给四月明天带回去给他娘的。娘，你这也太偏老四家了吧？我和大嫂都只有5斤，怎的就给老四家10斤？大嫂啊，你说是不是？弟妹，5斤肉不少了，够爹娘吃很久了。再说了，这头猪本来就是老四小两口捡回来的，给四月娘家10斤，那理所应当啊。叶文竹满意的点点头，还是这个大儿媳懂事。没错，这头猪是老四小两口捡回来的，按理说那就是老四家的。我问过四月，四月让我做主，这才由你们拿回娘家的。那谢谢娘，谢谢老四和四月。王素梅恨恨地在心里骂着刘翠娘，莫家这一家子都是蠢的，她这个大嫂也是蠢的要死。你明白就好，你们都要记住了，这是老四两口子的功劳。老大老二，将肉拿出去给大家分一分吧。好嘞，娘。莫家兄弟把肉端到院子里，叶文竹随后走了出来。各位叔伯，今儿个都辛苦了。老四小两口今天幸运捡到了这头猪，我让这几兄弟每户给大家切了1斤肉，大家一会儿带回去，也没多少，还望大家别嫌少啊。弟妹呀，这怎么行啊？今晚大家都已经吃够了，带回家就免了吧。这些肉啊，你们自个儿留着给老四补补身子。家里还有呢，给老四留着了。如今年成不好过，这也是我们四月和老四的意思。虽然不多，但好歹是孩子们的一点心意，大家切莫拒绝。哎呀，刘老哥，您就别客气了，2个孩子的一点心意，大家都收下吧，收下吧。好，既然老四和他媳妇儿的心意，我们就收下了啊。老四小两口这份情啊，我们记下了啊。又谢谢老四，谢谢老四媳妇儿。明天婶子煮鸡蛋给你吃。对，婶子也煮鸡蛋给你吃啊。众人欣喜若狂，也感动得一塌糊涂。每户人家都得到1斤肉，大家提着肉喜气洋洋的回家。娘，这难道是传说中的羊肚菌？没错，这就是羊肚菌。四月呀，你和老四在哪儿发现了这么多羊肚菌呢？对呀，这山上到处都被人分遍了，我们也没看见呢。四月和老四2人今天走太远了，
他们也不记得具体走到哪里了，就别再多问了啊。你们俩莫不是进了禁区啊？闭嘴，瞎说什么？二嫂，我们就是走远了一些，也不记得到底是什么地方了，但肯定没去禁区的。这要是传出去他们进了禁区，为了生存，会有多少人不顾生命危险进去啊？哦，我知道了。四月呀，这些洋赌菌你打算怎么处理呀？那当然是卖钱了呀，这么珍贵的东西，这些起码能卖好几百两银子呢。你闭嘴，又不是你采的。闭嘴就闭嘴，本来就应该卖钱，这么多钱谁不想啊？娘，这洋赌菌很难得，留着给相公和家里人补身子吧。老二家的之前说4月克夫，当时他也还在想他是不是做错了，如今看来4月的确是空明道长口中的福月女，没错了。那好，那就留着给你和老四补身子。我和你爹还有其他的哥哥嫂子身体都健壮得很呢，不用补。你和老四啊，得好好补补。娘，那老四家的不健壮吗？他都……娘，我也不用补，你看我这一身肉，得减掉一些才好呢。你别听老二家的瞎叨叨，你就该好好养着，有娘替你做主呢，别担心啊。娘，我真的不用补，我现在太胖了，走路都成问题，这长期下去可得出问题呢，还是要减重才行。那就听你的，不过你得要有分寸，明白吗？明白了，娘。第二天一大早，4月初出门去跑步，跑完步回来，刚走到离家不远的地方，就听见有人喊他：“哎呦，老四媳妇儿啊，今儿个起这么早啊？这是我攒的几个鸡蛋，给你和老四煮着吃。哎，婶子，这怎么使的？你留给家里的弟弟和妹妹们吃。这个应该是村头的刘二婶，家里有3个孩子，男人之前在外面做工没了，刘二婶独自带着孩子，日子过得紧巴巴的。娃都那么大了，随便啥都能吃。这是我这个婶子给你和老四的，你可不能拒绝呀。4月初还想说啥，只见鸡蛋留下来了，刘二婶瞬间就跑远了。4月初拿着这几个鸡蛋，只觉得手里沉甸甸的。这几个鸡蛋可能是他们家最值钱的东西了。4月初刚要拿着鸡蛋回去，后面又来人了。这来的是村长媳妇儿。4月呀，起这么早啊？婶子早。哎，来，这是婶子给你和老四做的团子，还有这些鸡蛋是婶子给你和老四的，拿回去煮着吃啊。婶子，你别这么客气，我和老四。4月初还没说完，村长媳妇儿就将东西一股脑的放在4月初怀里。4月呀，到婶子家来玩啊！说完，村长媳妇儿转身就走了。村长媳妇儿刚走，陆陆续续又来了几个人，都是给4月初和莫老四送鸡蛋和吃的。4月初一副懵逼的样子站在路上，身上兜着无数个鸡蛋。相公，快来帮帮我！莫一枝听到声音，急忙跑了出来。相公，快帮我拿回去。好，媳妇儿，你干啥去了？起来就没看见你。我去村里走了走。你不带我？下次带你好不好？好。4月初和莫一枝拿着几十个鸡蛋走进屋。娘，那些婶子拿了好多鸡蛋给我们，他们放下就走了。既然是婶子拿给你的，就收下吧。一会儿啊，娘煮给你们吃。王素梅看着4月初手上的鸡蛋，冷哼一声：“这些人真是会占便宜，吃了那么多肉，又拿了那么多肉，就换了几个鸡蛋回来。啊呸！”叶文竹把鸡蛋拿进厨房，给4月初和莫一枝还有2个孙子，一人煮了2个荷包蛋。娘，既然是吃鸡蛋，咋的就让老四家的吃，我要吃。这么大人了，你还和孩子抢蛋吃，你羞不羞啊？什么孩子啊？老四2口子不也10几岁了？就是她婆婆偏心。4月初看着碗里的鸡蛋，也觉得这样下去不行，到时候怕是家里会有矛盾。娘，鸡蛋还有很多，大家一起吃吧，省得到时候会放坏了。4月，不用，我不爱吃鸡蛋，常宇和长风吃就行了。我也不爱吃鸡蛋。哎，我也不爱吃鸡蛋。我其实也不爱吃，我刚和老四开玩笑呢。叶文竹看了一眼王素梅，没再说什么。转头，叶文竹瞪了一眼自己的2儿子，接收到来自自己老娘杀人的目光，莫忘凡顿时就明白了。可没办法，自己非要娶回来的媳妇儿啊。媳妇儿，吃鸡蛋。众人看着莫一枝，皆露出惊讶的表情。他们家老四居然是个这么体贴的相公。4月初看着碗里的鸡蛋，哭笑不得。他要减肥啊，哪能吃这么多？相公，
我吃不完，你帮我吃好不好？那我帮你。吃过饭，叶文竹就给3个儿媳一人1袋蘑菇1袋木耳，加上昨天切好的肉，让他们带回娘家。莫一之陪着4月初一起回楠木园。临出门之前，叶文竹再三叮嘱，一直放心不下他俩单独出去。娘，放心吧，我们很快就回来了。好，一之，照顾好你媳妇儿啊。娘，我知道了。4月初2人走出家门，就不断的有人向他俩打招呼。哟，老四啊，这是带媳妇儿去哪儿啊？回娘家。老四啊，空了来婶子家玩啊。好的，婶子。2人走到村口，迎面撞见一个人。4月初抬头一看，这人有些眼熟啊，这似乎是前世4月初后来嫁的老光棍李达呀。那时候4月初已经20多岁了，还嫁不出去，最后他娘将她嫁给了老光棍李达。只是这李达也不是个善类，老光棍并没有善待4月初，时常对4月初拳打脚踢。后来他说4月初通奸，导致他被沉塘。俩傻子一块还挺登对呢。拿着这么大一块肉做啥去啊？拿得动呗？来，叔帮你。滚开！哎呦，傻子还他妈火辣的呀！可惜就是姿色不咋地，不然……没等李达说完，4月初一脚又踹了过去，将他踹出去老远。惨，臭娘们儿，死胖子，力气还挺大呀！老子他妈弄死你！不准欺负我媳妇儿！哟呵，还挺有气性的嘛！我就欺负你媳妇儿了，怎的？你再欺负我媳妇儿，我就要生气了！哎呦，还会生气呢，不错呀！莫一之见此，一拳头就打在李达的脸上。李达没想到这傻小子居然敢打他，俩傻子居然敢打老子，老子弄不死你们！4月初站在身后，一脸花痴地看着莫一之。哇，没想到他男人打起架来这么帅啊！敢打老子，你给老子等着，老子绝对不会放过你！喂，狠话谁不会放？有种你别跑啊！见李达跑了，4月初急忙走上前，拉着莫一之的手看了起来。相公，手痛不痛啊？不痛。来，我给你吹吹。媳妇儿真好。相公也最好了。不准欺负我媳妇儿。对，不准，没人能欺负我的，放心吧。相公要保护好媳妇儿。好。2人继续朝楠木园走去，莫一之一直紧紧地牵着4月初的手，走了1个时辰还没到楠木园。4月初从空间里拿出一些水递给莫一之，相公喝点水。媳妇儿真好。我相公真聪明，你说的对，你媳妇儿啊是最好的。趁莫一之不注意，4月初悄然将东西都收进了空间里。2人走了1个多时辰，终于到了楠木村。呀，4月呀，你回来了，这就是你家相公吗？三婶子，这是我相公莫一之。三婶子今天没去挖野菜呀？啊，今天家里有点事儿，晚点再去。你相公长得真俊，4月呀，进屋坐坐呗。三婶子不坐了，我要回去看看我爹娘。啊，那好啊，你真是个孝顺丫头。自从你出嫁了，你爹娘都不用去挖野菜了。那快回去吧，有空来婶子家坐啊。4月初点点头。之前见着三婶子的时候，他眼中带着些许戏谑，后来不知为何又没有了。媳妇儿，东西呢？啊，很有可能我们喝水的时候放在那里忘了拿了。啊，那怎么办？没有东西拿回娘家了。没事儿，我们回来看看他们，他们也会高兴的。是吗？是。哦。4月初和莫一之走到顾家门口，果然看见顾家3人都在家里。爹娘，你怎么回来了？莫不成你被婆家休了？4月彻底无语了，就不能盼他点好啊？她才嫁出去2天而已，是不是亲女儿啊？他表示怀疑。这么快就被休了？这可不关我们事儿啊！你既然嫁给了莫家，那就是莫家的人，死也要死在莫家，不关我们的事儿。4月初可真可怜呢，遇到这样的一对爹娘。我婆婆说我不值20两银子，所以让相公送我回来。一听这话，陈秋花脸都绿了。她是不会退那些钱的。你婆家真的给你休回来了？暂时倒是还没有。不是被休了，那你回来干什么？莫不是你那婆婆反悔了，想要回之前的东西？你们休息啊，那些东西是我们家的，谁也别想拿回去。4月，赶紧进屋吧。进什么屋啊？她已经嫁出去了，那就是莫家的人了。她是出嫁了，她也是你闺女啊。进屋吧，进屋吧。哎呀，姑爷来了，快进屋坐。顾兰英听到自己爹娘都这样说了，也就没再说什么。
他可不管四月初有没有进门，他只关心傻子换来的那些东西绝对不能被拿回去。四月，姑爷，坐吧坐吧，回到自己家就不要客气了啊！姑爷呀，快坐快坐。四月初盯着顾远山看了许久，这个顾远山对四月初的态度一直让他觉得有些奇怪。姑爷呀，我家闺女已经是你媳妇儿了，是万万不能被休回来的，不然以后啊，她在村里活不下去的，你知道吗？莫一直想说话，被四月初扯了扯。你和我相公说这些干什么？姑爷呀，当初可是你自己来说提亲的，那些东西也是你自己拿来的。就是啊，傻子已经嫁出去了，不要再回来了，你已经不是我们家人了。你们不准欺负我媳妇儿！哎呦，姑爷呀，你媳妇儿是我女儿，我们怎么会欺负你媳妇儿呢？不会的啊。哼，真的，姑爷呀，我们对你媳妇儿可好了呢。媳妇儿，真的吗？别生气，我很好。好，去给你姐夫泡茶。姐夫啊，你媳妇儿那可是我姐姐，我们怎么会欺负姐姐呢？顾兰英端着2碗金银花水放在莫一之和四月初面前。姐夫，喝茶喝茶。四月呀，姑爷，快喝茶。一会儿啊，娘做肉给你们吃，你吃了饭就带你媳妇儿回去吧。莫一之不愿说话，也没开口。陈秋花也就以为莫一之是不愿意，心底一咯噔。这傻子这么不好哄吗？姑爷，你看呐啊，我们家现在也没什么东西能拿出来招待你的了。既然4月都已经嫁给你了，那就是你媳妇儿。吃完饭你还是得要给她带回去的。4月初没说什么，莫一之看他没说话，也没开口。陈秋花扬着笑意的脸瞬间有些绷不住了。你们想怎样啊？都给你们吃肉了，还不满足啊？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傻子，你现在已经不是我们家人了，不吃肉你们就赶紧走。对，既然不吃饭，那你们赶紧走吧，等会儿天就黑了。现在年成不好，田间地里颗粒无收，趁现在还有得挖，你们还得多储存些吃食才是。毕竟用了4月的身体，提醒他们一句吧。哎，你这死丫头啊，居然教训起你娘来了。我们家里还是有那么多白面呢，够吃一阵了。再说了，我们可是有20两银子的，20两银子又能用多久？现在到处都缺粮食，难道你们是打算等别人吃的都挖完了，全家饿死吗？哎，你个死丫头，刚嫁出去几天呢，就数落你老娘！不许打我媳妇儿！姑爷，你们提亲拿的银子，我们早就花光了。你看看我们家现在什么都没有，你媳妇儿跟着我们没吃的，只能吃苦。你赶紧带着你媳妇儿回去吧，我绝对不打你媳妇儿，你说好不好啊？就是，姐夫，我们家这么穷，姐姐在我们家说不定就被饿死了。姐夫啊，你赶快带姐姐赶紧回去吧啊！一会儿天都黑了。对，你们赶紧回去吧。你们都是坏人，欺负我媳妇儿。媳妇儿，我们走。4月呀，吃了饭再走吧。我让你娘给你炒肉，姑爷来了，哪有不吃饭就走的道理啊？4月初看着顾远山，他虽然在说话，可丝毫都没有动，也就是说说而已。这一刻，他总算有些明白了，为何他会觉得奇怪呢？这2口子，一个唱红脸，一个唱白脸。不吃你们家的饭，你们都是坏人。莫一之牵着4月初就走出了门。不行，我们得把银子藏起来，以免莫家的人再来。对，娘，你赶紧藏好啊！进了我们口袋里的东西，那就是我们的，他们莫家休想拿回去。没错，娘得想个办法，好好藏起来，把银子全都花完，他莫家又能把咱们怎样？还说是大户人家呢，这刚娶的媳妇儿就想要休回来，你也不看看，谁愿意娶一个傻子呀？他自己家的不就是傻子，还挑3拣4的。那倒也是哈，还好是个傻子，拉着就走了，否则我们还要给他们吃一餐肉。娘，我想吃肉了，既然他们没吃，那晚上我是不是可以多吃点？好，娘这就去炒肉去。媳妇儿，不生气啊，不生气。不生气，我没生气了。她有什么好生气的？她婆婆叫她拿肉回娘家，她就不想把这些肉拿给爹娘吃。媳妇儿笑了，媳妇儿，我会保护你的。有相公保护我，没人能欺负我的。我们赶紧回家去吧。今天回去，她得找个机会和她婆婆说一说顾家的事儿，不然她婆婆总碍于那是她娘家，总想着要顾着一点，而顾家的人只会得寸进尺。从南木园到黄泥堡，在之前喝水歇凉的地方，4月初又将之前的肉和东西都从空间里拿了出来，放在之前的位置。
莫一之惊奇地提着这些东西，两人一起往回走。从楠木园回来，要经过一条狭小的峡谷。莫一之和四月初走到小峡谷，准备休息片刻再走。四月初抬眸看着不远处树枝上的小鸟，瞬间惊讶了起来。他怎么听懂了鸟儿说的话？这么神奇的吗？鸟儿说峡谷的上方有2头羊在打架。相公，我们去上面看看。媳妇儿，我们去哪儿啊？去上面摘花花。媳妇儿喜欢花花，那我给你摘好多花花。好。两人往上走了很久，小心翼翼地来到小峡谷上方。这里一般没什么人来，在大家的潜意识中，这里很危险，也没有东西可挖。只见2只山羊在打架。相公，别出声，别把羊吓跑了。莫一之点点头。两人就蹲在草丛中，看着2头羊打架。哇塞，这火药味好浓啊！2头羊打得难舍难分。这时，只见2头羊突然就分开了，各自朝着后面退去。看到这儿，四月初微微叹息了一声：“这就结束了吗？”他还想趁羊之危，等到他们打得奄奄一息的时候捡个漏呢。看来只能将这2位收进空间里头了。就在这时，2头羊瞬间奔跑了起来，朝着对方飞奔而去。只听砰的一声，2头羊头对头撞在一起，瞬间头破血流。媳妇儿，羊不动了。我们去看看。两人迈过草丛，走到2头羊跟前。嘿，相公，我们把2只羊弄回家。好。媳妇儿，你受伤没？我没事。四月初话还没说完，抓着地上的东西看了又看，然后迅速刨开，是黄枝，哎！黄枝又被称为救荒草，吃起来有点土豆面面的感觉，又像红薯一样带着甜味，可炒可炖，还可以生吃。这个发现让四月初大喜。媳妇儿，你在挖什么？相公，这个可以吃，有了这些，以后大家就不会挨饿了。真的吗？真的。那太好了，我们挖回去。相公，先不急，这些黄枝还没完全长大呢，你看还有好多小的呢。好，听媳妇儿的。我们先回去，等黄枝长大些再来。好。莫一之双手托着羊朝下面走去，在莫一之转身之际，四月初将身后成片的黄枝全都收进了空间，美滋滋。媳妇儿小心一点。我没事，你也小心一些，要是摔下去那可不得了了。四月初和莫一之一人扛着1头羊，刚到村口就碰见了刘二婶。老四月，你们这是打哪儿来呀？这咋还一人扛着1头羊呢？四月，来，二婶帮你。谢谢二婶，我和相公今天回娘家去了，回来在路上捡到了2头羊。这俩孩子这是啥运气啊？昨天捡到1头野猪，今天又捡到2头羊。老四，你们这是？村长伯伯，我和媳妇儿回来的路上捡到2头羊。这了半天都没能说出来一句完整的话。老四啊，你和你媳妇儿运气也太好了吧？我和你村长伯伯一上午就挖了这么丁点灰菜。是啊，你们小两口这是啥运气啊？是我媳妇儿运气好。老四，你娶了个好媳妇儿啊。我媳妇儿好。老四，我帮你扛吧。谢谢村长伯伯。2头羊扛到莫家门口，村长大声吆喝着：“莫家嫂子，出来接肥羊喽！”叶文竹和莫云深还有几个哥哥去镇上未回来，只有刘翠娘和王素梅以及2个孩子在家。村长，这是我们家的羊吗？没错，你们家老四和4月捡到的羊送到了，我们就先回去了。好，谢谢村长了，谢谢刘二婶。4月初看着他二嫂迫不及待要赶人走的表情，微微摇了摇头。老四、4月，快进屋，大嫂给你们泡蜂蜜水喝。四叔、4婶，你们好厉害啊！我媳妇儿就是厉害。对，4婶真厉害。4婶做羊肉给你吃好不好？一听有肉吃，莫长风和莫长雨高兴地跳了起来。4月，你可别惯着这俩皮猴子。4月啊，你这2头羊和老四打算怎么处理啊？等娘回来看娘怎么说吧。王素梅撇了撇嘴，这老四家的怎么和老大家的一个样，都想方设法巴结她婆婆。这是你和老四捡的，娘一般都听老四的。二嫂，家里是娘当家做主，自然是听娘的。见4月初不跟着她的想法走，王素梅也失去了谈话的兴趣，
转身走进了自己的房间。四月，你二嫂是个直性子，你别和她计较啊。不会的，大嫂。老四、四月，你们玩一会儿，大嫂去给你们烧水，你们洗洗。常宇、常风，你们带着四叔和四婶玩一会儿。娘，放心吧，四叔和四婶交给我。在刘翠娘看来，老四虽然10多岁了，可和常宇没什么区别。常风呀，你要带婶婶玩什么呀？婶婶想玩什么？婶婶也不知道呢。那常风带你玩抓石子。好呀。哥哥，你把石头子拿出来。莫常宇从门外拿出来经常玩的小石子，几个人找了一个开阔的地方玩了起来。哇，四叔好厉害！四婶，该你了。常宇啊，四婶不会玩，你和常风还有你四叔玩吧，四婶在这陪你们。媳妇儿，我教你。他能说他那5根短粗胖的手指根本就抓不起来吗？我不学了，你和常宇玩。我教你，不难，真的。相公，我想吃糖。媳妇儿，我去给你拿糖。莫一之起身，牵着四月初朝楼上走去，拿出他的小糖罐。莫一之抓了一把放在四月初手里，四月初剥了一颗放在莫一之的嘴里。媳妇儿真好。四月初拿着一把糖下楼，给莫长风和莫长宇一人分了几颗。四婶，我们不爱吃糖，你和四叔吃。莫长宇时刻谨记他奶奶和他娘说的话，糖果是给四叔的，他们要让着四叔，不能和四叔抢好吃的。拿着吃吧，这是四叔给你们的，你们拿着糖果，四叔就会很开心的。四叔是真的吗？我媳妇儿说的对。谢谢四婶，谢谢四叔。常宇，吃吧，很甜哦。常宇吃了糖，四叔才会高兴。常宇、常风，你们怎能吃四叔的糖果？大嫂，我给常宇和常风吃的。老四啊，这个糖是娘好不容易才给你找到的，你以后不要给常风和常宇吃，知道吗？没事的。常宇、常风，娘时常给你们说，不准吃四叔的糖，你们怎么就没记住呢？大嫂，不怪常宇和常风，是我和相公拿给他们的。刘翠娘看着四月初，又看了看莫一之，最后微微叹息了一声。有些事还是让娘来告诉他们吧。四月、一之，水给你们准备好了，快去洗洗吧。谢谢大嫂。都是自家人，客气个啥呀？我知道了，大嫂。媳妇儿先洗。好。四月初走进洗澡间，关上门，闪身进了空间。他现在最关心的事就是看他的空间有没有升级。放眼望去，果然他的空间又大了，似乎每一次他和一之在一起，转头再进空间，空间就升级了。或许他的空间真的和一之有某种联系吧，也就是说莫一之的身上有什么特别之处，让空间能够接纳他。之前进来的时候，他的实验室才初具规模，这次进来，实验室又增添了不少东西，普通的针剂、常用的药品，还有他研制的解毒丸，各种养生类的药丸。四月初欣喜若狂，太好了！有了这些东西，他的日子就如鱼得水了。四月初朝着扩大的外围走去，只见一片金灿灿的稻田展现在眼前。这才3、4月份，稻子居然就快成熟了。难道说他的空间里面不分四季？可这稻田与他前世所见的稻田又有着不同，这稻子竟然长得像高粱那么高，穗子像扫把那么长，这让四月初想起了前世最让他敬爱的人神农爷爷。神农爷爷那位朴实无华的老人，一生耕作在田间，让万民吃饱饭，不再饿肚子。想到这儿，四月初的眼神不禁暗淡了下来。神农爷爷仙逝了，那一天万民悲痛。继续往前走去，隐约见到前面有人在稻穗下乘凉。禾下乘凉，四月初急忙跑上前去，果然见到一个熟悉的人影，神农爷爷。神农爷爷，真的是您吗？是我。神农爷爷，能再看到您实在是太好了。孩子，爷爷放心不下那些饿肚子的人呐。爷爷又研发出了高产水稻，让人们吃上更多的米饭，永远都不要再饿肚子。神农爷爷，孩子，永远不要再饿肚子。神农爷爷，我记住了。四月初抬起袖子，伸手擦了擦眼睛，再定睛一看，哪里还有神农爷爷？神农爷爷，神农爷爷，神农爷爷，你在哪儿啊？可再也没有人回应他。神农爷爷，四月初蹲在田埂上放声大哭起来。神农爷
原来一切都只是他的幻觉。洗完澡走出来，4月初有些艳艳的。媳妇儿，你怎么了？没事，就是想到些事。不要不开心，相公陪你。好，你快去洗澡吧。好。4月初坐在床上想着，如今是天下大旱的灾荒年成，正是缺少粮食的时候。他空间每一次扩大，都会有不同种类的粮食出现，也或许这就是他空间存在的意义。他得想个办法，让这些粮食正大光明的出来。就在4月初冥想的时候，洗澡间传来砰的一声。相公，发生什么事了？莫一之没回应。相公，你怎么了？4月初拍了拍门，依旧没有声音。一之肯定是出事了。4月初急忙将门撞开，果然莫一之晕倒在地上。见此情景，4月初急忙掐着他的人中，好半晌都没见人醒来。4月初伸手搭在莫一之的脉搏上，他这是又毒发了呀！4月初连忙利用空间将莫一之放到床上，然后急忙下楼。大嫂，不好了，相公晕过去了。什么？一之晕倒了？相公刚在洗澡，突然就晕倒了。娘，这是怎么回事啊？我去看看。叶文竹坐在床前，看着莫一之的样子。他爹，一之这次毒发似乎是轻了些。孩他娘啊，有些事儿你应该告诉4月。4月，娘有些事情要告诉你。娘，我听着。我们家以前其实也是大户人家，一之小时候特别的聪明，念书也念得特别好，只是后来发生了许多变故。后来一之得了一种很奇怪的病，生病以后这些年一之就变得和小孩子一样了。我和你爹寻遍了无数名医，有人说他是中毒了，有人说他是得了怪病，可没有一个人能够治好他。这些年呢，听闻禹城有一位隐士的神医，我们特意赶来禹城，并且在这儿住下。这位神医说一直是中毒了，但他却也只能暂时压制着他体内的毒，没办法根除。所以呀，每隔一段时间，一只就会毒发一次。每次毒发，他都异常的痛苦，异常痛苦。可今天他毒发，似乎就只是昏迷啊。今天，一只的状态似乎有所好转，所以今天也只是昏迷。4月，一只是个好孩子，等他好起来了，一定不会亏待你的。娘，我会陪着相公的。你是个好孩子，娘也不会亏待你的。说着，叶文竹从旁边的背篓里拿出几身衣裳，递给4月初。4月，这是娘今天给你买的新衣裳，你试试看。娘，你给我的布我都还放着呢，不用给我买新衣裳。女孩子怎么能没有几身衣裳呢？娘买的你就穿。好，谢谢娘。去试试看合不合身。好。4月初拿着衣服转身去洗澡间换了起来。换好衣服走出来，4月初也不知道自己这胖嘟嘟的身体穿着这粉粉嫩嫩的颜色会是怎样的一种感觉。没有镜子，他也想象不出来。4月呀，真好看。谢谢娘。这是给一只买的，你先替他收着。好。一只一时半会儿还不会醒，我们先下去吧。叶文竹说着，牵着4月初就朝楼下走去。今天我和你爹还有你几个哥哥在回来的路上啊，捡到不少鸭脚板，晚上用肉炖了给你吃，粉粉的面面的。鸭脚板？是啊，今天运气好，居然在回来的路上看到一大片的鸭脚板，以前路过都没有呢。好。娘，老4没事吧？你们4弟没事儿，只是晕过去了，吃了药睡一会儿就能醒。老4没事就好。老大家的，你去割一块肉下来，把我们今天挖回来的鸭脚板拿去和肉炖着，等老4醒了就可以吃了。哎，娘，我这就去。有肉肉吃喽！嘿，要肉肉吃，要肉肉吃了。一会儿啊，长雨长风多吃2块，那真好。 4月，你也多吃点。谢谢娘。娘，你咋不叫我多吃2块呢？您这是偏心。我不叫你多吃2块，你就不会多吃2块吗？这哪能一样啊？您叫我多吃2块，我不吃都开心呢。就你事儿多，赶紧去帮大嫂做饭去。娘，我们家最近运气真好，
叶文竹笑了笑，没开口。娘，今天我和相公回来的时候捡到了2头羊，你看怎么处理啊？啥？2头羊？是啊，相公，刚才老四出事儿，我们都忘了这事儿了。院子里头还有2头羊呢。几人走进院子里，果然见到2头肥羊。这羊好肥呀！弟妹，你咋捡到的？就是这2头羊在打架，最后就同归于尽了。然后我和相公就把这2头羊扛回来了。四月，你就是我们家的福星啊！啊？4月初有些不好意思，咋又和他扯上关系了？他怎么不知道自己是福星啊？是啊，弟妹，你就是我们家的福星啊！没错，自从老四家的进来之后，我们家就好事不断呢。没错。没，只是碰巧罢了。4月，没错了，你就是咱们家的福星啊！4月初有些惊诧地看着她婆婆，她婆婆一向是个稳重的，她怎会也这样说？难道她真的是福星不成？4月，这2头羊是你和老四捡的，你们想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娘，万一老四家的要拿去她娘家，难道她婆婆也不管吗？娘，如今这年成肉也不多，这2头羊就留着家里我们自己吃吧。好，就听你的。今晚上啊，我们全家喝羊汤。好，娘，那我这就去烧开水。王素梅飞一般的跑进了厨房，很快，王素梅就把2锅水烧好了，十分积极的提了出来。这2头羊真肥啊！是啊，这油真厚，真的。老三呐，把羊杂清理干净，晚上咱们喝羊杂汤。哎，好的，娘。大哥，你能切一块最肥的给我吗？哎，好。老四家的，你想干啥？这头羊可是我们家的，你不能什么都往娘家拿。你今天才拿了10斤肉回去。我没有啊，我只是想拿这块肥的烤着吃。这是4月和老四捡回来的羊，他俩想拿给谁就拿给谁。你给我闭嘴！4月想烤着吃就烤着吃呗。烤着吃有什么味儿啊？炖着吃多好。4月初没理会王素梅的眼神，朝院子外面走去。他早就发现了院子外面的路边长着许多的迷迭香，用迷迭香烤羊肉味道一定好。四婶，你为什么摘这个草啊？常宇呀，这叫迷迭香，用来烤肉啊，可好吃了呢。哦，真的吗？当然是真的呀，四婶怎么会骗你呢？那我想吃。好，等四婶做好了就给你吃啊。四婶，我给你帮忙。好，常宇常风最乖啦。他爹，你瞧，4月聪明着呢。可不是嘛，以前传闻听说顾家的大闺女，如今看来根本就不可相信。是啊，4月刚进门的时候，我还为老四担心好久呢。只要相信你们看到的就好了。老四有了4月呀，就有了希望，以后我们家也就有了希望。是啊，老大、老二、老三，你们要好好的做好自己该做的事，要时刻记着爹给你们说的话，不管老四变成什么样，你们都要无条件的对他好。爹，我们记住了，你们要真真正正的在心里才是。不管任何时候，老四的事都是第一重要的，保护好老四就是你们的责任。爹，我们明白，你们明白我就放心了。你们不仅要保护好老四，也要保护好4月。爹，您放心吧。看着儿子们坚定的神情，莫云深满意的点点头。4月初和莫长宇美滋滋的烤起了羊肉串，很快羊肉串的香味儿就飘了出来。哇，四婶，这羊肉好香啊！长宇、长风，来尝尝看。莫长宇和莫长风接过羊肉串，迫不及待的吃了起来。好香啊！好烫，太好吃了。4月呀，你这真的好吃吗？二嫂先尝尝。王素梅说着，也不等4月初说话，拿起一串就吃了起来。哎呀，还真的比炖的好吃呢。4月初看了一眼王素梅，特别想说一句：王松松，你打脸不？长宇啊，去拿给你娘尝尝。4月呀，大嫂不吃，你多吃点。大嫂还多着呢，今晚我们吃个够。刘翠娘看着还有大半盆没烤的羊肉串，最终还是伸手接了过来。4月呀，这个好香啊！羊肉串刚端出来，叶文竹就忍不住赞不绝口。4月初想说，因为没有调料，不然还会更香。是啊，没想到我们家门口的草还能用来烤羊肉，烤出来实在是太香了。哎呀，弟妹真聪明。是啊，4月就是聪明。自从4月进门，我们家天天都能吃肉。是啊，这几天吃的太满足了。娘，
我想给刘二婶和村长伯伯送一些过去。之前我和相公扛不动，是村长伯伯还有刘二婶给我们送回来的。4月呀，你是不是傻呀？他们不过就从村口给你搭了一把子力，你居然要送这么多羊肉串出去？4月可比你聪明多了。王素梅还想再说什么，被莫忘凡瞪了一眼，于是只得闭上了嘴。去吧，4月。娘，那我去就回。常宇呀，你陪你婶子一起过去。好，奶。莫常宇听话的跟在4月初的身后。婶子，你真好。啊？常宇为何突然这么说呀？婶子来了，我们就天天有肉吃。感情都是以为能吃上肉是因为他呢。很快，4月初和莫常宇就走到了刘二婶家。刘二婶，你在家吗？正在捏菜团子的刘二婶听到4月初的声音，急忙走了出来。4月呀，你来了，快进来坐。刘二婶，我烤了一些羊肉串，送过来给你和弟弟妹妹们尝尝。不行啊，4月呀，这怎么使得？你快带回去吃。婶子，这是给弟弟妹妹们尝鲜的，他们才吃过肉的，你快带回去，这多贵重啊！婶子，你是不是觉得我给你带的太少了？如果你嫌太少了，那你就别收。这4月呀，婶子哪里是嫌少啊？这年成肉多珍贵呀！你既然婶子不是嫌少，那就赶紧收下呀。这头羊还全靠婶子帮忙扛回家的呢。哎呀，你这孩子，大牛、二牛、小鸭，快谢谢姐姐！谢谢姐姐，谢谢姐姐。不要客气哦，以后多找姐姐玩。好，婶子，那我就不打扰你了，我得给村长伯伯也送点去。4月，你等一下啊！刘二婶说完，急忙跑进房间，拿起一小袋糕点出来，塞在4月初手里。4月呀，婶子家没什么好东西给你，这袋小糕点你拿着。婶子，我不吃零嘴的，你留着给弟弟妹妹们吃。他们不爱吃这个，你赶紧拿着。看着刘二婶这个模样，4月初知道，她要是不收的话，她一定不会安心的。婶子，那我就收下了，谢谢婶子。不谢，以后啊，常来婶子家玩啊。好的。4月初又给村长送去了一大碗羊肉串，毫无疑问的，村长家又给了4月初一些零嘴，让他带回家。4月初和莫长宇回到家，莫家开始吃饭。你不得不说啊，4月这烤羊肉串的手法真新鲜，烤出来真香。是啊，太香了。莫家一个个吃着羊肉串都赞不绝口。等到莫家快吃完饭的时候，莫一之下楼了。媳妇儿，你不等我？相公，你醒了？老四，你醒了，快来吃饭。老四啊，你醒了，太好了。媳妇儿不等我？我看你睡着了，所以就先下楼了。老四啊，你媳妇儿饿了，因为你还在睡觉，所以你媳妇儿就先下来吃饭了。对呀，老四，你不想你媳妇儿饿肚子，对不对？不要媳妇儿饿肚子。一只媳妇儿不饿肚子，所以一只要高兴一点吗？娘，我知道了。今天你媳妇儿做了好吃的羊肉串，你快来吃，还热乎着呢。一听是媳妇儿做的，莫一之急忙坐下，拿着一串羊肉串就开始吃了起来。我好吃。那你就多吃点儿。媳妇儿真好。吃完饭，叶文竹拉着4月初进了房间，说是有话对他说。4月啊，这些银两你明天送回家去，帮衬你娘家，再带一些白面和肉过去，这样你爹娘日子也能过得好一些。这事儿别让你2个嫂子知道，特别是你二嫂，到时候啊，她又该说难听的话了。娘，我也有事跟您说。好，4月你说吧，娘听着。娘，谢谢你能时刻想着我娘家，只是以后我并不打算帮衬他们了。这是为何呀？你上次给他们白面和肉蛋还有银子，这几天他们就不出门去挖野菜了。什么？今天我和相公回娘家的时候，娘，今天他们欺负我媳妇儿。谁？就是媳妇儿的爹娘，他们说媳妇儿是被休回去的，还不让我们进屋，说媳妇儿已经不是顾家的人了。什么？有这样的事儿？4月初微微点了点头。还好我们今天的肉忘带回去，没给他们，他们欺负我媳妇儿，不能给他们吃。这简直是太过分了。就是太过分了，欺负我媳妇儿，以后媳妇儿不回去了。不回去了。你们肉没带回去？我们在路上喝水的时候忘记了，带回来后已经放在屋子里了。4月呀，没事儿啊，
以后有娘在，不会再让人欺负你了。既然他们那样对你，以后你就别回去了。对，媳妇儿，还有我在呢，我会保护你的。谢谢娘。他们从小就这样，我都习惯了。只是他们拿了面和肉都不肯上山挖野菜了，全想指望着咱们家，以后不能再惯着他们了。你说的对，这年成本来娘是想着能帮点就帮点，可他们要是这样，那咱们是不能惯着。娘，谢谢你。都是一家人，客气什么？既然你娘家对你是这样的态度，那咱们也不必给他们什么好态度了。放心啊，四月，有娘给你撑腰呢，没人能欺负得了你。娘说的对，有娘在真好。娘，有些事我不太明白，想问问娘。好，有什么事你直接说，娘知道的都告诉你。我和一只是存在了某种联系吗？叶文竹听完4月初的话，蓦地愣住了。他没想到这孩子这么聪明，会问这样的话。娘觉得为难的话就不用说了，我也只是有些疑惑而已。倒也没什么为难的，的确是和你有些关系。你知道也无妨。当年空明道长说，一枝命运多舛，只有遇到他亲口求来的福运贵人，才能够助他度过早逝之命。这些年，一枝从来没有开口说过要谁做他媳妇儿，直到他回来告诉我说要娶你做媳妇儿。那这个空明大师是谁啊？空明大师啊，是一位得道的大师，知晓天文地理，他的话那自然是可信的。所以搞了半天，是因为他是那个所谓的福运贵人，还是命定的？不过他的空间似乎只有一只一个人能够进去。想到这儿，4月初又将空间对着叶文竹试了试，没反应。好吧，他承认了，他就是莫一之命定的福运贵人。娘，4月，你不必忧心，无论你是不是一之的福运贵人，你都是我莫家的媳妇儿。娘，我想去学医，这样以后也方便照顾相公。什么？你想去学医？是的，自己懂得医理，我想对相公的病也有帮助。好，既然你想去学，那娘就去给你想办法。谢谢娘。那过几天娘就带你去禹城。好。这几天因为莫一之刚毒发，莫家所有人都不准莫一之再出门。4月初自然而然的也就在家陪着莫一之，就连莫家的2个小不点儿也都在家。四叔，要不我们去村头那边的河滩玩，说不定还能挖到野菜呢。好，媳妇儿，我带你去村头的河滩。一之啊，你能行吗？我没事。那不能走远了。四婶，不远，我们玩一会儿就回来。那好。莫长宇拿出一个小背篓背着，4月初想了想，也拿起一个背篓背上。走到村头，只见四处都坑坑洼洼的，连灰菜都没有一兜。长宇呀，这啥也没有啊。四婶，我们是带四叔来玩的。好吧，你这个理由啊，成功的说服我了。那我们去河滩边。4月初点点头，几个人走到河滩边上。河滩上有许多漂亮的鹅卵石。四婶，你看这石头好漂亮啊，上面好像有花似的。那咱们就在这里玩一会儿吧，这里的沙很细，也很干净，适合玩。好。几个人在河滩边上玩得不亦乐乎。玩得累了，4月初挑了一块大石头，靠在石头上坐着。那3个人不知累似的，依旧玩着。就在这时候，忽然一阵水花溅在4月初脸上。哪儿来的水？4月初起身回头一看，顿时张大了嘴巴。天哪，他没眼花吧？这边上的小潭里居然有好多鱼。4月初急忙将鱼收了一大半进空间里，然后大声喊了起来：相公，相公，你快过来呀，快过来！听到4月初的喊叫声，莫一之急忙跑了过来。相公，你快来看，是不是有好多鱼呀？媳妇儿，真的是鱼啊！四婶，四叔，我是不是眼花了？怎么会有这么多鱼呢？我也怀疑是我眼花了。四婶，你看那条红色的大鱼，好漂亮。是呢，那叫红鲤，不仅好看，还好吃呢。四婶，我们现在怎么办？怎么办呢？当然是抓鱼啦。可我们没有桶呀。
没有桶，但是我们有背篓呀。四月初说着就下潭里去抓鱼了。莫长雨和莫长风也不敢落后，急忙跑了下去。媳妇，小心一点。相公，快来抓鱼，今天给你煮鱼吃。好。四婶，这里为什么有这么多鱼呢？简直就是专门为我们放在这潭里似的。小伙子，你真香了。可能是以前别人没发现吧。不可能，这里这么浅，鱼都会被晒死的。啊，鱼在水里能被晒死吗？当然能了。再说了，这里大家经常来来往往的，不可能有鱼看不见。那四婶也不知道啦。我知道，娘说四婶是我们家的福星。对，肯定是因为四婶，所以才会有这么多鱼的。四婶，你以后可不能离开我们。小不点儿，瞎说啥呢？我怎么会离开呢？嘿嘿，那就好。莫长雨抱着一条大红鲤鱼，好不容易放在背篓里，结果瞬间被红鲤鱼跳了出来。四婶，不行啊，这鱼会自己跳出来。长雨，你在这儿看着四叔和弟弟，四婶回家去拿大桶来装鱼，好不好？四婶，要不我回去吧，你在这儿看着四叔和弟弟。你自己回去行吗？这回家也不算近呢。四婶，我可以的，长雨跑得快。那好。4月初话还没说完，莫长雨就已经跑远了。莫长雨一路飞奔回家，只见众人都已经回到家了。爹，快拿大桶去装鱼。啥？装鱼？这孩子咋大白天说胡话呀？爷，河滩那儿好多鱼，快拿桶去装鱼。真的有鱼呀？真的奶，快拿桶去装鱼。四婶和四叔他们在那儿守着呢。老大、老二、老三，快拿桶装鱼去。好。娘，我也去帮忙装鱼。哎，要去这么多人干什么？王素梅哪里顾得上她婆婆在后面说些什么，急急忙忙就朝着河滩冲去。莫云深走在最前面，刚到河滩就看见自己4儿子2口子站在水潭里和小孙子在玩耍。这么多鱼，这也太神奇了吧！爹，快来抓鱼！哎，来了，快，去抓鱼！婶子，刚回去的时候没有这么多鱼啊。我们也不知道，这鱼好像越来越多了。4月初收了好多鱼进空间里头，潭里依旧还有成群的鱼。众人手忙脚乱地开始抓鱼。王素梅直接拿起大桶往潭里一捞，就一大桶鱼在里头。哎呀，王凡，快来帮忙啊，我提不动。爹，那条红色的大鱼我抓不到。儿子，抓到了！哦，爹爹威武。4月，今晚回家让你娘给你做全鱼宴啊。谢谢爹。4月呀，二嫂做鱼也好吃，二嫂给你做。谢谢二嫂。4月，你大嫂给你做了2套衣裳，回去我就给你拿着啊。那什么，4月，二嫂也给你准备布了，晚上就给你做成衣裳穿啊。虽然他心疼他攒的布，但也不能在老大家面前落了下乘。莫忘凡惊讶地看着自家媳妇儿，他媳妇儿啥时候转性了，居然还给老4家的做衣服。谢谢大哥，谢谢二嫂，我有衣裳穿，不要浪费了。这怎的是浪费呢？你有衣裳穿和我给你做的那肯定有区别，是不？弟妹呀，这些鱼你打算怎么处理啊？家里是娘当家，当然是娘做主了。弟妹，咱家这么多鱼，你可别犯傻呀，咱去卖钱能卖老多银子了。二嫂，这么多鱼你弄回家不会被人发现吗？发现又能咋样啊？这是咱们家的，别人只有看的份儿。话虽是这样说，可谁不知道我们家最近好事连连呢？要是不分一些给其他人，难免别人眼红嫉妒。嫉妒就嫉妒呗，嫉妒也没用，鱼是我们家的，万一别人在背后使坏呢？那我就拿大棒子守在门口，看谁敢来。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只有千日做贼的，没有千日防贼的，你能一直守着吗？王素梅不甘心，但又觉得这话有几分道理。4月这话说得对，只有千日做贼的，没有千日防贼的。咱家福运好，适当的给人一些好处，以免成为众矢之的。爹说得对。众人抓了半天，水潭里的鱼总算是抓完了，满满的5大桶鱼。看着这5大桶鱼，众人有些犯难了，这起码要2个人才能提得动1桶啊。老大，你到村口去吆喝一声，找人来帮忙。好。莫望尘转身跑到村口，吆喝了2嗓子，瞬间呼啦啦来了一群人。
看见河滩上满满的5个大桶，里面大条大条的鱼，众人好奇极了。云深，你们在哪儿买这么多鱼啊？哎，不是买的，刚在河滩边上抓的。啥？河滩边上有鱼？就这个水潭里啊。四月初见此，急忙从空间里放了几条鱼出来。这时候有人看见水潭的石头缝里似乎有鱼。哎，快看，那个石头后边有鱼。哎，好像是啊。说着，众人一拥而上，去潭里抓鱼去了。我抓着了！哎呦，我抓着了！哎呦，哎，我也抓到了！哇，好大的鱼呀！下水的人几乎人手抓着一条鱼上来，乐滋滋的。云深呐，来，我们帮你们把鱼抬回去。哎，好，那就辛苦大家了啊！莫叔，以后有啥需要帮忙的，一定要叫我呀！啊，对，有需要帮忙的地方一定要叫我们。哎，好，老弟，这鱼又是老四两口子发现的吧？嘿嘿，是老四两口子发现的，在河滩玩发现的。哎呦喂，老四，以后你出去玩带着我家这小子。好的，村长伯伯。哎，老四也带上我们家的，还有我们家的。云深老弟啊，你们家抓到这么多鱼，是个好兆头啊！就是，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多颜色的鱼，红色的鱼，好兆头啊！这是说人家云深老弟家年年有余啊！啊，对，没错。哎呀，莫老弟，恭喜！哎呦，谢谢诸位兄弟吉言。哎，走了。众人抬着几桶鱼回到莫家。叶文竹看着几大桶肥美的鱼，惊得说不出话来。他爹啊，这都是你们抓的鱼吗？对。娘，这里面有好多都是我和弟弟抓的呢。常宇真厉害。叶文竹愣愣地看着这些鱼，觉得自个儿就像在做梦似的。他娘，你傻了？这么多鱼，我就是觉着跟做梦似的。的确，一开始看到我也差点傻了。娘，是我媳妇儿发现的鱼，我媳妇儿可厉害了。是你媳妇儿最厉害了。今晚上娘做鱼羹给你们吃。好。莫云深将叶文竹拉到一边说了一会儿话，知道4月初要送鱼给村子里的人。叶文竹十分赞成。王素梅看了4月初，急忙将他拉到一边，阻止他给大家发鱼。4月呀，你可不能去给人发鱼呀！啊？为什么？你是我们家的福宝，这福运怎么就能给别人家呢？万一别人蹭了我们家福运，让咱们家福运减少怎么办？4月初看着王素梅一副认真的模样，有些哭笑不得。他二嫂是怕他把福运送给了别人。行了，你听二嫂的，乖乖在这待着。莫家众人纷纷给在场的人发鱼，众人急忙拒绝。哎，不行，我们刚去的时候自己抓了一条大的。哎，就是，你看我这衣服里好大一条呢。我也有啊，我也抓了。对，我们都抓了，我们不能再拿了。嘿，各位弟兄别客气，每人一条鱼，今晚咱们全村都吃鱼。就是，今晚上咱们全村人都吃鱼。这怎么行啊？之前就拿了你们那么多肉，现在又拿鱼，我们这怎么安心呢？老哥，这话说的就见外了。每家一条，虽然不多，可也是我们家的一点心意，不是？哎，不行，这舍不得呀！你们留着去卖呗。哎呀，快拿着啊！莫云深不由分说的将鱼塞到了村长怀里。最终，村长带着无限的感激收下了鱼。其他人见村长收下鱼，也都收下了，心中对莫家的感激也更多了一分。在场的每一个人都拿到了一条大肥鱼，对莫家千恩万谢，高高兴兴地回家去了。叶文竹又让自己几个儿子拿着鱼去给村里其他没有在现场的人家。娘，李达家就算了，别给他鱼。4月呀，你对李达有意见？李达欺负我媳妇儿，被我揍了。什么？欺负4月？怎么回事啊？4月初把之前遇到李达的事儿说了出来。那个老光棍他一丝便宜也不会给他占。4月呀，这样的事儿你回来怎么也不告诉娘呢？就是啊，告诉大哥，有大哥给你撑腰。还有二哥二嫂呢，有我们在，谁敢欺负你啊？对，还有我们大家在，谁敢欺负我们家4月？4月，以后不管遇到什么事儿都要告诉娘，娘会给你撑腰的。谢谢娘，谢谢大家。之前一直也揍了他，所以我就觉得没什么好说的。老四，揍得好！他再欺负弟妹，我揍他满地找牙。哼，他再敢欺负我媳妇儿，我打得他爬不起来。4月初看着众人愤愤不平的模样，心里暖暖的。重活一世，他成了团宠小胖妞。
莫家人分开给各家各户都送去一条大鱼。莫一之和四月初去了二婶家，莫一之提着大鱼走进院子里，四月初又从空间里拿出一些灰灰菜和黄枝。媳妇儿，你什么时候拿了这么多黄枝？之前我挖了一小点带回来，我们家没有吃，所以就拿给刘二婶家，他们家小孩多。莫一之点点头，反正媳妇说的就是对的。二婶子，吃饭了吗？四月、一之，你们来了，快进屋，快进屋。婶子刚做了菜团子，来一起吃。婶子，我们今天在河滩上抓到了鱼，特地拿了一条过来给你们尝尝鲜。你们在河滩抓到鱼？这使不得，使不得！你们留着自己吃。婶子，我们抓了很多，村里每一家都有一条鱼，所以你快收下吧。这每家一条，你们得送出去多少鱼啊？婶子，没事的，虽然一条鱼有点少，但好歹是我们家的一点心意，婶子可不要嫌弃啊。你这孩子，你说的这是啥话呀？婶子怎么会嫌弃呢？只是婶子家也没什么好东西给你。婶子，等弟弟妹妹们长大了就好了。这是我在山里挖的黄枝和灰灰菜，我们家吃不完，婶子煮给弟弟妹妹们吃。刘二婶看着四月初，心里一阵感动。这年成哪有吃不完的？这孩子不过是想要他拿的毫无负担罢了。四月呀，婶子，我们家是真的吃不完，到时候该放坏了，你煮给弟弟妹妹们吃。四月呀，好孩子，婶子不会忘记你的恩情。婶子，你快别这么说了，日子一定会好起来的。是，日子一定会好起来的。婶子，那你们先吃饭，我和一之就先回了。你俩坐，婶子做鱼和团子给你们吃。婶子，下次吧，以后啊，我们天天到你们家蹭吃的。四月初说着，就拉着莫一之走了出去。这孩子，大牛、二牛、小鸭，你们要时刻记着四月姐姐对咱家的好，以后一定要报答四月姐姐，懂吗？娘，我们知道了。四月初和莫一之回到家，刚好其他人也回来了。四月，二嫂给你准备了布，可二嫂不咋会做衣服，所以想了想，还是给你布吧。你想做成啥样的就做成啥样的。她虽然很肉疼，可四月是全家的福宝，她还是很愿意的。四月初一一收下了。四月呀，你和一之去玩，娘给你们做鱼吃。娘，我去给你帮忙。帮啥忙？你一个娇滴滴的小姑娘，进啥厨房？赶紧去歇着。娘，老四家的哪里看起来就是个娇滴滴的小姑娘了？她以前在顾家那啥事儿不都是她干呢？在顾家怎样我不管，既然四月如今是我莫家媳妇儿，那就该娇养着。我和大嫂咋就没娇养着呢？可惜你没那命。娘，我咋就没？弟妹，咱们赶紧去厨房把火生起来，娘要亲自下厨呢。娘，你别生气，我也不是娇养的孩子，啥事儿我不能做呀？你当然不能做。说到这儿，叶文竹蓦地住嘴了。听着叶文竹没说完的话，四月初觉得她婆婆没说的那些话好像才是重点呢。四月，娘今天给你做全鱼宴，娘做的鱼羹味道最好了。哇，娘，我都流口水了。出去等着吧，厨房里烟熏火燎的。娘，我想做一锅鱼贴饼子。鱼贴饼子，那是什么呀？就是将鱼炖好，然后把面和成糊糊贴在锅边，饼子吸收了鱼汤的鲜美，更好吃了。没想到我们四月小小年纪懂这么多呀，娘都没吃过呢。那成，你做吧，喊你两个嫂子给你打下手。哎，娘，那我去换个衣服就来。好，去吧。四月初在空间里摘了一些野山椒和青花椒，又挖了一大块野生姜。做鱼加上这些东西去腥，味道更好。四月初换好衣服，拿着野山椒和青花椒还有野生姜走进厨房。四月，你手上拿的是什么？娘，这是野山椒，这是青花椒，这是野生姜，煮鱼放里面能去腥，味道更好。小时候我听一位过路的大人提起过，今天回来的时候正好看见路边有一点，我就都给摘回来了。原来是这样啊，那行，那你用这个大铁锅，娘用别的。好的，娘。四月，这新吃法很不错呀，饼子太香了。嘿嘿，是啊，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饼子，太香了，一点也不腥啊，香香的，太美味了。弟妹，手艺不错呀。我媳妇儿，我最厉害了。对，
你媳妇儿最厉害了。莫一之更乐了，夸赞他媳妇儿比夸他更高兴。这一顿饭，莫家人吃得特别香，个个都吃得肚子圆鼓鼓的。爹娘，咱家还有这么多鱼，咱们拿着去卖银子吧。几桶大鱼在一起很难养活呀，去卖的时候恐怕不是活鱼了呀。腌一部分，烘烤干了之后做腊鱼吧，这样也易于保存。